男人在海边钓到一条大黄鱼，因太过于激动，不慎掉下了礁石，成为了窝料。再次睁开眼时，是在一片红树林，旁边还站着一个女孩，浑身发抖的靠着一棵树上。是方悠悠。一阵痛苦的记忆涌入了男主的脑海。原来上一世他是一个无恶不作的大混混，因为强吻了方悠悠，结果方悠悠被他糟蹋的谣言传开，方悠悠受不了被人指指点点，退学去了外地打工。后来在外地嫁人，生孩子的时候保小不保大，人就这么没了。他爸妈因为想不开，喝药也跟着走了。而男主因为打架斗殴，背了一身负债，关进了大牢。爸妈为了给他还债，母亲累得重病，短短几个月就走了。父亲中风喝药身亡，姐姐也远走他乡。因为他的拖累，小妹从小就养在舅舅家，受尽白眼，对他这个哥哥恨之入骨。悔不当初的男主自此成为了一个孤独的钓鱼佬。畜生啊，简直就是个畜生！不对，我怎么骂我自己？都已经重生了，我一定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。沈文看向了一旁的方悠悠，心中若有所思，一把抓起了他的手。你想干嘛？走，哥带你去赶海。眼下最要紧解决的是方悠悠被糟蹋的谣言。他本意就是想吓唬吓唬方悠悠，所以亲了方悠悠一口。因为害怕审问，方悠悠只好任由他拉着来到了海边。如果我说我抓你来这里是带你挖海鲜的，你信吗？方悠悠抬起头来，一脸警惕，充满了不信任的目光。虽然没说话，但已经告诉沈文，我信你个鬼！他警惕地看着沈文，身体慢慢地往后退。算了，我知道你不信，跟我来，我用事实说话。方悠悠还是警惕的不敢动。你真要带我去赶海？我不想去，你放我走吧。沈文本想向方悠悠说明利害关系，现在他走出红树林，在外人眼里已经不干净，泥巴掉进裤裆里，不是屎也是屎了。我再给你个机会好好回答，你想清楚到底要不要跟我去赶海？看着态度强硬的沈文，方悠悠气得身子发抖，可又无可奈何。我跟你去。那就走吧。在沈文的带领下，方悠悠就跟在身边，看着这货一下一个猫眼龙，方悠悠心里也泛起了嘀咕。难道他真是来带我赶海的？你怎么不挖？你是怎么一挖一个准的？想学啊你？我教你啊！看到这个凸起的小鼓包了没？这下面就有猫眼螺，猫眼螺藏不深，只要这么一挖。在沈文的指引下，方悠悠有样学样，没一小会的功夫，方悠悠也挖到了不少的猫眼螺。我看时候也不早了，快涨潮了，咱们去码头把这些猫眼螺给卖了。方悠悠的心里泛起了嘀咕，看来他真的是带我来赶海的，可为什么刚才又要亲我？怎么这么久还不出来？就是我家的牛上次吃了2颗撒尿牛丸都没这么长时间，不会出什么事吧？哎，可惜了。几人都暗自叹息，可惜糟蹋方悠悠的不是他们。沈文，帮我！沈文回头一看，原来是方悠悠陷淤泥里，腿拔不出来了。把手给我。方悠悠害羞地伸出了手。谢谢你，沈文。哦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他们出来了。文哥，怎么这么久？要不是涨潮，还得更久。几个小弟看到水桶里都有些堆尖的猫眼螺，吃惊的叫喊起来。文哥，你们上哪挖了这么多的猫眼螺？胡说，文哥从来不赶海的。就是我文哥可是要干大事的，怎么可能苦逼兮兮的赶海挖海鲜？文哥，你抓方悠悠去红树林是去赶海的。说话的人叫李安全，上一世就是替这小子打架，把人打成重伤，进去蹲了几年。出来后听人说，李安全在他坐牢那几年都是喊他沙比。他妈的，不然呢？你以为我是要干什么？眼瞎还是怎么的？这一桶的猫眼螺难道是天上掉下来的？文哥，那你让我们守在这里望风？废什么话，让你守着自然有我的道理。逼逼赖赖的，想造反啊？文哥，我哪敢啊！最好是。一行人就这样来到了码头。悠悠，你怎么和沈文走到一起的？他带着我挖了很多猫眼螺，就这一桶。这么大个头的猫眼螺还真少见，真是他带你挖的。这10里8村的沈文还是比较出名的，出了名的狠角色，年纪轻轻就打架无数。他担心方悠悠是被沈文欺负了。方悠悠用力的点点头。这么大的是他挖的，我挖的个头都比较小。方林看向沈文，大的猫眼螺5块1斤，小的猫眼螺3块1斤，咋样？沈文没有说话，看向了一旁的方悠悠。我叔给的价格很好了。行，我信你。付完钱后，沈文拿到了70元，方悠悠也跟着分到了45元。之所以要欺负你，不是我看你不爽，而是李佳妮，是她让我找你麻烦。沈文口中的李佳妮正是他心中的女神。舔狗老子肯定是不干了，不过现在我可没心思报复，倒不如让方悠悠去做，没准会有奇效。
他和传闻中一样凶恶，但似乎也没那么坏。两人说了几句客套话之后，便分道扬镳了。方悠悠刚回到家，家门口一群人早就等着他了，为首的正是李佳妮。呀，悠悠，你回来了！你这怎么一身泥污？沈文是不是欺负你？他真是个混蛋！咱们初中还是同学，他怎么能对你这样？就算是喜欢你，也不能强迫你啊！看着满身污泥的女儿，方悠悠的父母也赶紧围了过来。悠悠是不是被欺负了？方悠悠解释了半天，老两口悬着的一颗心这才放了下来。李佳妮，你怎么知道我被沈文抓到红树林里？有人看到告诉了我，我担心你，就赶紧回来通知你爸妈，想带着他们救救你。李佳妮原来真的就这么坏，跟沈文说的一样。方悠悠看着大火，大家都在小声的议论。你们不要听风就是雨，还有你李佳妮，以后说话做事多想想，这次我就不和你计较了。方悠悠为什么这么淡定？难道沈文失手了？不可能，方悠悠在装，对，一定是这样。悠悠，你可不要犯傻，你这样装没事，只会助长坏人的嚣张气焰。沈文这次得逞，发现自己没事，以后肯定会变本加厉的欺负你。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你很希望看到我被沈文欺负吗？你要不把他找来对质？你知道你这么乱说会对我造成什么影响吗？你是想帮我，还是想害我？李佳妮一时间被对得哑口无言。方悠悠说着，从口袋掏出了卖猫眼螺的钱。爸妈，这是沈文带我去赶海挣的钱，给你们。沈文更厉害，他挖的猫眼螺个头很大，卖了70多块钱呢。听方悠悠这么说，爸妈都很高兴。卖了那么多钱呀？不可能，怎么会这样？方悠悠难道真没事？沈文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我让你去糟蹋方悠悠，你带他去赶海，你这钱该不会是沈文给的封口费吧？那不好意思，要让你失望了。我和沈文是把猫眼螺卖给林叔，等林叔回家，你可去问问林叔。听到这里，大家都相信方悠悠说的，哪里还需要去求证？佳妮啊，你也不小了，嘴上要有把门的，以后长点心，不要胡乱说话。李三叔，佳妮这样，你不管管？李桑，回去好好教教佳妮说话。还好这次只是误会，要是坏了我家悠悠的名声，我非撕烂她的嘴。李三叔也赶紧围了上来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走快点，丢人现眼的赔钱货。看着误会解开了，大伙也都各自散去。沈文刚回到家，耳边便传来一声清脆的呼喊：“哥哥！”小妹现在还是和他很亲的，喜欢黏着他。对于这个小妹，沈文不禁想起上一世对家人有太多的亏欠，心里暗暗决定要好好对他们。哥哥偷偷告诉你，妈妈给咱们做了好吃的。什么好吃的呀？隔离间我还做了2个，你1个，妈妈1个。我也拿了好吃的回来。是什么好吃的呀？把手摊开。沈文把塑料袋放在地上，拿出一个青蟹，放在小妹的手上。哇，是青蟹！妈妈，你看看，哥给我的。沈母看着沈文，一脸的好奇：“你哪来的？”抓的，一共5只，晚上做3个，留2个，明天我送大姐家。真是你抓的？这是走了狗屎运呀！哎，别吃了，等会我拿去卖了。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吃什么吃？别那么嘴馋。这些青蟹加起来能卖大几十，你爸累死累活好几天都挣不到。再说海鲜都1个胃，晚上有虾爬子，够你吃的了。小妹瘪着嘴，眼睛顿时红了。这些青蟹我就是拿回家给小妹吃的。就你是好哥哥是吧？哄你妹妹高兴有什么用？走狗屎运抓到青蟹，也不知道卖钱帮家里分担，一天天的能把人气死。妈，你打得对，我记住你的教诲了。但小妹喜欢吃，能不能把最小的那只留下？个头那么小，也卖不出钱。妈，我真的不是嘴馋，哥哥专门给我抓的。我要是不吃的话，哥肯定会很伤心的。哥，你千万别哭，要坚强哦。看着戏精附体的小妹，沈母也是被气笑了。行，就留下来小青蟹喂小馋猫。好耶，好耶。我先去码头把青蟹给卖掉，还有猫眼螺，个头这么大也能卖钱。这些不卖，我今天其实挖了很多，钱在这。70块，你真是去赶海，不是去掏人家的。沈文只好把跟方悠悠一块去赶海的事情添油加醋的说了一番。那有机会可得好好谢谢人家姑娘，这些猫眼螺就不卖了吧，明天你爸回来炒了给你爸补补。沈文的父亲原本在村委会上班，因为他跟人打架，把父亲的工作也弄丢了，为了补贴家用，只能在水泥厂干活，1个月600块钱。想到这些，沈文恨不得抽自己几个耳光。一家人吃完饭后，沈文把碗筷给洗了，还顺道把衣服也给洗了。看着忙进忙出的儿子，沈母心里泛起了嘀咕，她太了解儿子的尿性了。真是见了鬼了，这是唱的哪一出啊？
一家人刚睡下，门口便传来了敲门声。上一世就是被这几个王八蛋害得进了局子，看我这次怎么收拾他们。接上集，李安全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文哥找你打牌，我偷我爸的烟，咱晚上都给造了。你们打去吧，我不去了，我半夜有正事，要早点睡。沈文打算半夜退巢去赶海，今天的收获给了他极大的信心。文哥，别开玩笑了，你大半夜能有什么事？难不成做贼去？我这烟可是特地为你偷的。这话怎么这么耳熟？我想起来了，上一世李安全也偷烟出来找我打牌，结果半夜被他老子找到。李安全这狗东西说偷烟是老子指使呢，结果他妈满村子嚷嚷，骂得很脏，可把爸妈气得够呛。想到这里，沈文一把揪住李安全的衣领。李安全，不是我说你，你都这么多大人了，就不能干点人事？你要自己花钱买烟也就算了，还偷你爸的。我要是你爸，非把你吊起来抽，以后别说你是跟我混的，我特么的丢不起这个人，赶紧给老子滚！说完便狠狠的一手把李安全甩地上。李安全直接懵了，他不明白沈文今天是怎么了，处处针对他。他偷烟出来孝敬，这多好的事，怎么还当场翻脸了？文哥，你别生气，既然你晚上有事，那我们就不打扰你了。我们先走了。走走走。他们招呼上李安全，一溜烟跑了，还剩下一个没走，剩下一个小黑。你怎么还不走？文哥，你晚上要办什么正事？能不能带上我？说话的叫郑小帅，一共兄弟3个，他是老三，长得又瘦又黑，有点矬，大家都叫他黑仔。我晚上要去赶海，带你当然没问题，前提是你能起得来。我能，我肯定能。退潮应该是凌晨2点左右，提前来我家会合。得到了大哥的应允，黑仔应了一声，高高兴兴的走了。要是郑小帅能来，赶海有个伴也挺好。沈母站在院子里很是意外，没想到沈文会如此强硬的拒绝，还把李安全给教训了一顿。真是奇了个怪，怎么突然就变了个人？难道是今天赶海发生了什么？该不会是带着儿子赶海的那个姑娘对儿子做了什么吧？沈母脑洞大开，越想越高兴，那姑娘能让好儿子变得懂事，肯定也能管得住他。沈文回到房间，把老妈的闹钟给拿了过来。你拿闹钟干什么？半夜退潮，我去赶海。你真要去？是啊，我去的话，你就别去了。小妹还小，家里得有人照看着她。沈母点点头，也不再说什么。沈文走后，沈母狠狠掐了自己一下。哎呀，没做梦啊，真是离了个大谱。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到了凌晨1点半的时候，黑仔已经来找沈文，刚好遇到了邻居叶大娘。阿文，你妈呢？大娘，我妈还在睡觉，以后赶海都是我去。你去？叶大娘不可置信地问着。我妈白天忙了一天，挺累的，半夜起不来，让我替她。半夜赶海太熬人，我妈白天干活，晚上不好这么熬，以后半夜赶海都我去。沈文说完，便带着黑仔走了。叶大娘还一脸懵地站在原地。这是唱的哪一出？这大半夜的，见了鬼了！一行人很快就来到了海边，这时已经有不少村民了。阿文，你怎么来了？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这大半夜的，你来赶海？沈文也是随口应付了几句，便走远了。阿文这小子挺会装蒜。是啊，大半夜的来赶海，装的还挺像那么回事。人是学精了，但还是不往正道上走。把小伙子出去找个班上上不好，跟着咱们这些妇女一起讨海，也不嫌磕碜。就是我儿子以前多好，就是跟着阿文才不学好。我是天天跟我儿子说，不许跟着阿文混，但没用啊！哎，可愁死我了。叶大娘这时也刚好走了过来。秀问，这我得给句公道话，你儿子不是阿文带坏的。今天夜里你儿子来找阿文，结果被阿文给骂走了。不是阿文要带着你儿子变成混，是你儿子非要给阿文当马仔。你放屁，就是沈文带坏了我儿子。我放屁也比你满嘴喷粪的强。你儿子什么德行，谁不知道？自己教不好孩子，还怪别人，你可要点脸吧。几个娘们骂骂咧咧，听到几人的谈话，黑仔围了过来。我可以作证，安全哥偷了2包烟想讨好文哥，结果被文哥骂了一顿。文哥还说让安全哥以后出去不要说是跟他混的，文哥嫌丢人。真的假的？黑仔人最老实，应该不会撒谎。小兔崽子，是沈文教你这么说的是吧？我让你胡说八道，你过来，看我不撕烂你的嘴。你们吵吵什么呢？婶子，你担心你儿子跟我不学好是吧？这简单，我以后不许李安全找我玩，他要是来找我，我见一次打一次，一定助你儿子走正道。阿文，婶子不是那个意思，你误会我了，你千万别排挤我儿子啊！沈文阴阳了几句之后，便带着黑仔朝着海边的礁石滩去了。大晚上往礁石滩那边跑，胆子是真大。
他估计是看礁石滩那边没人，所以才去的，也不动脑子想想为啥大家都不去礁石滩。那边海货是多，但也都是跳鱼和石头蟹，白天就难抓的要死，更不要说晚上了。一群没见识的。俗话说风浪越大，鱼越贵。沈文带着黑仔刚到礁石滩，黑仔就有了发现。文哥，你快来！别人赶海都是在海滩，可这两个犟种偏偏就选择在没人的礁石滩，因为这边风浪大，而且暗礁很多，很危险。都说风浪越大，鱼越贵，还真让他们淘到了许多的海货，鲍鱼、墨鱼、海螺，各种海鲜捡了满满2大桶。回去的路上，许多村民眼睛都红了。这么多好货，能卖不少钱啊！也就走狗屎运而已，礁石滩那边又危险，指不定哪天就出事了。没走一会，沈文带着黑仔就遇到了李安全。文哥，原来你说半夜有正事，是赶海去了。下次带我一起呗，我赶海挺厉害的，肯定能帮到你。我带谁都不带你。为啥？文哥，我哪里惹到你了？你告诉我，我一定改。回去问你妈去。沈文说完，带着黑仔便离开了，留下了一脸懵的李安全。文哥怎么感觉跟变了一个人一样？沈文带着黑仔没一会功夫便来到了码头，还是和上次一样，这次方林给的价格比其他的可高了不少。阿文啊，别人的我都是3块5收的，你的我给4块。不好意思，我不卖了。黑仔，咱们走。说完，不顾方林的挽留，带着黑仔走了。这臭小子，这又是唱的哪一出？不卖来干什么？文哥，其实方林叔给的价格不低了。我知道，但是手里还有些鲍鱼，这些就不合算了。我们先回家去，借张摩托车去城里零卖了。你们去哪抓的这么多海鲜？居然还有鲍鱼？我天天去，怎么没有抓到过？礁石滩。大半夜去那边，你不要命了？爱拼才会赢啊！要不是去礁石滩，我怎么能抓到这么多海鲜？那也太危险了。我也不是一个人，和黑仔一起，我们相互有照应，没问题的啦。那你怎么没去码头卖了？码头的收购价太低，我打算等会借个摩托车去镇上卖。零卖？那哪行哟？不是零卖，咱镇上不是新开了一家海鲜汇大酒店？我听朋友说正大量收购海鲜，我去问问。卖给酒店就算比不上零卖，但也肯定比卖给收购摊贩强得多。能行吗？肯定行，等会捡点虾菇我拿着，待会借摩托车不好空手。哎呦喂，这臭小子是不是海鲜吃多了，脑子开窍了啊？还懂人情世故了。沈文刚出门借摩托车的时候，又遇到了李安全和他堂哥。文哥，我刚回家问我妈了，她说什么都不知道。我出门之前把我妈给狠狠地骂了一顿，让她以后不许再管我的事。要是我妈再敢说你的不是，我这个当儿子的也不会对她客气。李安全，你连爹妈都能这么骂，背地里没少说我坏话吧？你给我听好，就你这种连爹妈都不敬重的玩意，不配跟我混，滚开！沈文说完，头也不回的就走了。妈的，说的冠冕堂皇，分明是故意针对我。他妈的，不就是打架厉害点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不行啊，安全，咱都和妹子约好，过2天去县里杀，人家可说了想见一见沈文，咱不带着沈文，还怎么去杀？你也看到了，沈文特么的有病，突然和我翻脸了。你主意都想想办法撒。对了，沈文这孙子可是最听李佳妮的话的，我这就去找李佳妮。沈文刚到小卖部借摩托车，老板脸色就不太好看。对，看来今天又得赔几个子，这位爷又来了。按照以往的惯例，沈文来买东西，挑选好要付钱，老文就推脱说不用，然后沈文真就不付钱了。阿文呀，今天买什么？不买东西，送点虾菇来给你。是这样，我这赶海抓的海鲜太多，卖给码头摊贩不划算，我打算去镇上卖，想借你的3轮摩托车骑一下。老文心里有点诧异，但还是把钥匙给了沈文。这小子怎么突然变化那么大？走了，黑仔来了。文哥，臭小子，你要是敢出去，我打断你的腿！一天天就知道瞎混，跟着沈文能有个什么好？我跟着文哥混，好得很。以前别人欺负我，大哥二哥不帮我，还笑话我打不过别人，是文哥帮我出头，把人教训了一顿。就算你把我腿打断，我今天就要出门。黑仔说完，直接就跑了出去。爸，老三跑了，那衣服谁洗？你们哥俩不能洗，以前都是老三洗。他要是死在外面，那衣服还不洗了？连妈都带不走他命硬着呢。黑仔母亲走得早，家里有哥3，脏活累活都是他干，村里是人人都夸他好，可各种苦楚只有黑仔自个才知道。文哥，这地方好高档，肯定有专门的采购人员，估计不会收咱们的吧？试试看，万一人家收呢？根据上一世的记忆，
沈文很快就来到了后门，找到了厨师长。厨师长，你是哪个？我叫沈文，从小溪村来的，赶海抓了不少海鲜。厨师长一眼就认出来，这些鲍鱼的确都是野生的，个头都不算小，还是比较少见的。靓仔，这些我都收。虾骨6块1斤，大墨鱼一口价20块，海螺10块1斤。你应该是从码头过来的吧？价格你应该也了解过，我给的绝对不低了。厨师长给的价格，沈文已经非常满意，甚至有些超出他的预料。的确不低，至少比码头的摊贩的价格高很多，都快超1倍了。成交。但是这些鲍鱼我给不了你价，得问我老板。那得等多久？我老板就在店里，稍微等一下，我让人去喊。没一会，老板就过来了。看到鲍鱼之后，老板给出的价格也让沈文大感意外。谁曾想在现代几十元1斤的鲍鱼，在90年代居然卖到了150元1斤。这还是90年代吗？完全超出了我的认知啊！未来鲍鱼的价格之所以会暴跌，是因为人工养殖技术的成熟。现在市场上的鲍鱼基本上全靠进口，价格相当昂贵。就当酒店老板和沈文谈着价格的时候，外面就传来了叫喊声：“姐夫，姐夫，我小舅子来了！这王八蛋，老边你帮我应付一下。”我姐夫呢？你姐夫不在。来人正是酒店老板的小舅子，吴老板安排他在酒店干采购，结果这家伙吃回扣，弄回来臭鱼烂虾，差点砸了酒店的招牌。这人不是杨江吗？上一世就是帮着孙子来酒店找茬，结果钱没拿到，还进了局子。沈文给黑仔使了一个眼色，两人二话没说，就把杨江拖出去一顿胖揍。打完还编了个借口，说是来找吴老板要钱的。杨江听闻是债主上门了，哪还敢停留，一溜烟的跑了。沈兄弟，谢谢你帮我教训了那小子，目前在那高就？还没工作。要不来我这里做钱塘经理，工资1个月800，另外还有奖金，怎么样？上来就许诺钱塘经理，这已经不是感激，老板这是看中这小子了。谢谢吴老板的赏识，可我从来没上过班，人懒散惯了，恐怕没办法胜任钱塘经理这个岗位。既然你不愿意来工作，那咱们老板员工当不了，就先交个朋友。说完，吴老板便送上了一张名片。以后赶海抓什么好货就送来，可以联系我，也可以找老边。海鲜都还没过秤，其他海鲜就算了。鲍鱼的话，我之前报价150，是有点低了。既然是朋友，那就有朋友的价，就按照181斤来收。这突如其来的惊喜可把两人给高兴坏了。阿文，我老板不是故意坑你，毕竟是做酒店生意，一般不太可能按照市场价收。我明白，吴老板，多谢了。喊什么吴老板？喊吴哥。从酒店出来后，两人就把钱分了。这一趟直接赚了1000多块，黑仔也分到了几百。文哥，这100是你的。你几个意思？文哥，这不是孝敬你的，是分给你的钱。赶海是你带我，来镇上也是你带着，要不是你的话，别说这100块钱，1块钱我也赚不到。我要是全拿着，那就太不会做人了。行，既然你这么说了，亲兄弟还明算账，咱们也不例外。那这样，以后我抽1半，以后你要是觉得跟着我这么分钱亏了，那随时可以单干。没问题，只要以后能跟着文哥，咋分都行。那就这样说定了，咱们去超市买点东西。你说这一个个的，没一个让人省心的，咋回事？我一到小卖铺，就听人说阿文的闲话，我没忍住，和他们骂了起来。以前你都是当没听到，今天怎么气那么厉害？还不是那个张秀问，阴阳怪气的，我凭啥子忍他？阿文不争气，咱当父母的只能担着。可这次阿文半夜起来赶海，辛辛苦苦的忙活半天，借车子去镇上想多卖点钱，这是好事吧？说什么3分钟的热度，狗改不了吃屎。要是真让他说准了，我非去他家门口骂，都是被他咒的，非撕了他的嘴不可。张秀为这么气你，是因为阿文赶海的时候为难他了？怎么回事？叶大娘把凌晨赶海时发生的事情说了一遍。我看阿文是真和以前不一样了，以后你和老三能少操点心。你猜阿文怎么突然就长大了？说来听听。昨天他下午去赶海，是跟他一个女同学。女同学叫方悠悠，好像是邻村的，你改天帮我打听打听，悄悄的，可别传出去什么不好的影响人家姑娘。阿文这是真长大了，可不是吗？回到村子的沈文，第一时间就把摩托车给还了。老文啊，看看摩托车油箱里还有多少油，这跑一趟镇上也要不少油。可不是，鬼知道他开着摩托车跑去哪，没准是把油用光才送回来的。你们闲得蛋疼是吧？滚滚滚，不买东西都走，哪凉快哪待着去。呀，老文这还护着呢，你对人这么大方，人家把你当傻子坑。大家起哄，有人自顾自地跑去打开摩托车的油箱，这一看就傻眼了，油箱居然是满的。
行了吧，都看到了吧？阿文是讲究人，我这还赚了一半的油。那阿文是挺会做事的。我家也有摩托车，下次让阿文借我的，只要愿意给我加满油。这臭小子到底是赚了多少钱？现在都不白吃白喝了，还挺讲究。回到家的沈文也是买了好多东西，并邀请了黑仔和叶大娘一家来做客。大娘啊，你多吃点，我和黑仔晚上还要去滩涂地那边赶海，不知道你要不要和我们一起？去啊，我想去。那就去，不过你得听我的。必须的，你运道这么强，我不听你的听谁的？到了半夜的时候，沈文便带着黑仔和叶大娘来到了红树林，就是他当时强吻方悠悠的地方。不知道他会不会来？沈文一行人刚到海滩，就看到了一个熟人。你来了？是啊，我刚来，还挺巧的。方悠悠莫名有些心虚，其实他就在等沈文，他已经来了半个小时，运气不太好，就摸到一些沙格。要是沈文带着他，肯定能有很不错的收获。阿文这混小子别的不说，长得俊，大高个，俩人站一起倒是挺配的。你今天还准备往里面走？我能不能跟着？昨天强吻了一下，今天咋还主动贴上来了？看沈文没说话，方悠悠还以为沈文是不愿意。我今天是吃饱饭来的，不用你拉着走。昨天我是被你吓得腿软。这滩涂地是公共的，你想跟就跟着。说着便往滩涂地深处走去。阿文啊，再往里面淤泥太险了，大娘要不就在这里吧，免得等会让你操心。行，大娘，那你就在外面这里捡好了，有事你直应一声。我记得上一世有人在滩涂地里面发现了青蟹窝，抓了一麻袋的青蟹去卖，在码头引起轰动，这要是不截胡，那劳资不是白重生了？看着沈文继续朝着深处走去，方悠悠心里泛起了好多疑问。他怎么走得很果断，好似是知道有什么好东西就在滩涂的深处。不管了，反正我就跟定你了。根据上一世的记忆，沈文停下了脚步。好了，这边差不多了，我们就在这里，不要走得太远，大家都开始找吧。几人分开后，沈文便开始摸索了起来。青蟹会打窝，藏在淤泥里，可以找洞口或者寻找堆积的淤泥来寻找。很快，他就发现了一个洞口。摸索了一会，沈文用钳子小心地把青蟹夹了出来。文哥，你抓到青蟹了？好厉害啊！没想到这边还有青蟹，要是我也能抓到就好了。青蟹会打窝，在淤泥表面会留下洞眼，多往水洼附近找。在沈文的指导下，很快方悠悠便抓到了一只。沈文，看我，看我，大不大？哦，是挺大的。黑仔和方悠悠没一会功夫，就抓了满满一大桶。文哥，我们已经装不下了。沈文，我也装满了，还有好多的青蟹呢。两人炫耀着战绩的时候，只见沈文从身后掏出了一个蛇皮口袋。文哥，还得是你，谁敢小潮还带着蛇皮袋啊？谁能想到这里面居然有那么多青蟹？早知道我也带了。沈文，你可真厉害，还提前拿了蛇皮袋，你是不是未卜先知了？算是吧，差不多还有1个小时就涨潮了，你们抓紧给我多装点，回头我给你们分。文哥，我帮你抓，先说好，纯粹就是帮忙，到时候你请我吃个棒冰就行。要不是你带着我，我也抓不到1桶的青蟹，欠的人情很大，我也帮你抓，这就算还了。看着方悠悠那曼妙的身姿，沈文不禁咽了咽口水。身材又好，屁股又大，以后肯定生儿子。几人又捞了一会，装了满满一麻袋。回去的路上，许多村民围了上来。主要是沈文拎着个蛇皮袋从滩涂地回来，太显眼了。一蛇皮袋的青蟹，老天爷，你们这是捅了青蟹窝啊！这滩涂的里面哪来这么多的青蟹哟？是啊，这滩涂的我走了不知道多少遍，听老人说以前是有青蟹的，可都好些年没抓到过了。得知蛇皮袋里是青蟹，人群顿时炸开了锅。要不是潮水已经上来，保准有人要去找青蟹。几人走到岔路口，沈文和黑仔是往村里走。不去码头吗？去镇上，码头摊贩给的价格太低。我哥有门路。我之前听朋友说镇上海鲜会大酒店在收购海鲜，今天凌晨去赶海，抓了不少海货，就去问了问，人家的确是收的，价格也不错，基本上按照市场价收的。那能不能带我去？我请你们在镇上吃饭，3菜1汤的规格。我得先问问情况，海鲜会毕竟只是个饭店，咱们抓的青蟹有点多，人家不一定能吃得下。这样，你们在村口等，我去借摩托车，顺便打个电话问问。文哥，那我们在村口等你。回来了，这是抓多少海货，连蛇皮袋都用上了。你自己看啊。老天爷，这怎么都是青蟹？妍姐，你这是带着阿文去哪里赶海了？你家阿文的运道是真强，走到哪里的海货就多，跟着他我都摘了光。哥，下次带我去，我也想抓螃蟹，到时候我可以一边抓
一边吃。哥哥哪天带你一块去？好耶，好耶。阿文，你看那个，能不能帮我的那些海货也给卖了？没问题，要不要跟我们一块进城？我就不去了，我还信不过你吗？还是和往常一样，沈文又来到小卖铺借了摩托车，还顺便买了很多的鱼钩。你买那么多鱼钩干什么？这是商业机密。这臭小子越来越神秘了。重生回90年代，凭借着上一世的记忆，沈文直接掏了一个青蟹窝。这一趟收获，直接让沈文的身价飙到了4位数。阿文兄弟，以后你有什么海鲜技敢送来就是了。你跟老板是朋友，我们都按照最高价给你。那就多谢厨师长了。卖完了海鲜后，黑仔和方悠悠都分到了1000多块，沈文抓得多，还剩下了2000多。照这样的速度，要不了多久我就可以成为万元户了。沈文，谢谢你们带我抓海鲜，说好了，一会我请客，不许跟我抢。没问题。另一边的沈父带着辛辛苦苦挣的150元回到家，就是怕家里没钱花，结果一到家就傻眼了，桌子上放着1200元。桂枝，这哪来的钱？孩子给的。是不是大妞又拿钱回来了？都说了家里用不着她贴补，怎么就是不听？她小两口挣钱也不容易，国家能没意见？当姐姐的还能帮衬弟弟一辈子？沈父骂骂咧咧的唠叨个没完，突然才反应过来，不对呀，不对呀，这可是1200块，大妞怎么能拿回来这么多钱？是阿文给的。他不会是去拿奖的吧？这钱是阿文半夜凌晨去赶海，抓了好些鲍鱼，卖了1000多，他就留了些零钱，这1200都给了我。那他人呢？去镇上卖青蟹了，他抓了1麻袋的青蟹，也不知道能卖多少钱回来。他不是偷别人养殖的青蟹吧？你怎么把自个儿子净往坏处想？他是什么尿性，我还不知道。阿文再横，你从来没干过偷鸡摸狗的事情。沈母就把这几天以来发生的事从头到尾说了一遍。好啊，放眼10里8村，体格长相有几个比得上咱儿子的？谁家姑娘看了咱儿子能不迷糊？沈文，不管怎么说，今天谢谢你。不客气。对了，你们先吃着，我出门上个厕所。对面就是溜冰场，下面就是厕所。知道了。老板，算一下多少钱？不用了。他交代你了是吧？没关系，我买一样的。你们什么关系？同学，现在算是朋友。她是我女儿。叔叔，不好意思啊，早知道的话，我刚才就该来拜会的了。我叫沈文，你叫我阿文就行。怪不得都要天黑了，方悠悠不给家里面人打招呼就敢跟着他来镇上，原来是因为他爸就在这里。叔您先忙着，我去解决一下个人卫生。等沈文走后，方悠悠赶紧走过来。爸，沈文和你聊什么呢？你那么紧张干什么？我是怕他偷偷付钱。被你说对了，不过我没收。你第一次请同学来吃饭，我怎么可能收你同学的钱？那是因为他带着我赶海赚了好多钱。上次抓很多猫眼螺，也是跟着他吧？是。那他运气还真不错。是的。他不上学了是吧？没上了。不要因为人家不上学就瞧不上人家，知道吗？爸，我知道。你这个同学挺不错，不像以前你那些个同学，见了我跟老鼠见了猫一样，有爷没样。沈文刚上完厕所，就遇到了李佳妮和几个同学。那不是沈文吗？佳妮姐，他不是你的小舔狗吗？刚好溜冰也累了，让他买几瓶水喝。我要喝可乐。我要喝北冰洋。没问题。说完便朝沈文这边走了过来。沈文，我们几个溜冰累了，你去给我们买几瓶饮料。这李佳妮，老子前世给他当舔狗，可被他给坑惨了，看老子怎么收拾你。佳妮啊，你们想喝什么？这样吧，我那边还有个酒局，你们先去台球室玩着，随便吃，我待会就过来。那说好了，你可得快点来啊。我骗谁也不能骗我的佳妮啊，爱你哦。黑仔，你要不要去看看你文哥有没有回来？我刚才看到李佳妮了。那可不行，就算你是我嫂子，我也不能听你的去监视我文哥。什么嫂子？别瞎喊，我不是。你要不是，那我更不能听你的。等会儿我还要把这事告诉文哥。你和他说这个干什么？嫂子，我不是要破坏你们的感情，但我觉得这事文哥应该要知道。能不能不说？不能。你还喊我嫂子呢？你文哥马上就要去舔其他女人了。你们吃好没？咱们得抓紧回家。吃好了，文哥，有个事我要和你说一下。什么事？刚才嫂子让我去盯着你。不，我没有。其实你是看到李佳妮，所以才让黑仔去看我的吧？你们遇到了。对啊。那你怎么会这么快回来？不然呢？跟着去当冤大头啊？我还以为你会死皮赖脸跟着。你别多想，我没有别的意思。沈文笑了笑，当舔狗这么多年，被笑话的多了。你是跟你爸走，
还是跟我走？我跟我爸一起回。那就再见。你明天还去滩涂地赶海吗？明天滩涂地肯定会挤爆人，凑热闹也没什么意思。我劝你也别去，咱们抓那么多倾泻的消息，肯定传得到处都是，去了也不会有什么收获。那你明天打算去哪边赶海？不赶海了，去钓鱼。好吧。文哥，我刚才说嫂子，嫂子没有反驳，她应该是喜欢你的，人家是懒得和你计较。我觉得不是。行了，以后不要喊什么嫂子，人家是要考大学的。随后，沈文又来到供销社，买了一些渔具。有了这些渔具，等滩涂地那边人不多了，就可以去钓蟹虎。只要能钓上来蟹虎，可以说是小投资大回报，回报率好几百甚至更高。老父亲辛辛苦苦在水泥厂打工，刚给家里送回了150元，就看见儿子推着一辆自行车进了门。这可是在90年代，一辆自行车已经抵1个月的工资了。你个败家玩意，你去哪弄的自行车？我买的啊。这么好的车，不得300块钱？也就200多块。你过来，看我不打死你！你个死老头子，怎么跟儿子说话呢？那是咱儿子赶海挣的钱买的，咱儿子挣了1000多呢。我知道他挣了1000多，可也不能这么造啊，这多贵啊！对了，儿子，你不是只有几十块了吗？是不是卖倾泻的钱你才买的车啊？爸妈，我是想着家里有辆自行车方便一点，这回卖倾泻赚了2000多块呢。说着，沈文便从兜里把钱掏了出来。好大儿出息了，挣这么多钱，你个死老头都不问问儿子，上来就一顿臭骂，还不快给儿子道歉？沈父尴尬的笑了笑，还不是这混小子一天到晚的惹事，咱还一下转性了。妈妈，爸心直口快，是我以前不懂事，净给你们惹事。这2000多块钱，还有之前那1000多，你和爸拿着这笔钱好好修缮一下房屋，免得到处漏雨。这小子，咱这么懂事了。上一世，爸妈、妹妹和姐姐吃尽了苦头，这一世一定要让他们过上好日子。对了，我还买了一些渔具，明天我带着黑仔去钓鱼。明天你不去赶海了？昨天抓了那么多的倾泻，很多人都知道我挣钱了，海滩肯定都挤爆了，我就不去了。那倒也是，看见没？还是咱儿子聪明，路上注意安全就行。你运气这么好，肯定能钓到的，别像你爸一样，天天当空军。一大清早，沈文就骑着自行车来接黑仔。走了，黑仔来了，文哥，爸我出门了。最好死外面，整天文哥长文哥短的，人家抓了1麻袋倾泻，跟人家屁股后面就拿了15块钱回来，没出息的东西。还有那2个不争气的哥哥，现在都还没起床，还不如生2个炸弹。文哥，谢谢你，昨天回家，大哥二哥就按着我搜身，只给我留了2毛钱，让我买根冰棍吃。要不是你提醒我，帮我保管钱，那1000多他们都不会分我。都是自家兄弟，没必要这么客气。都是一个村的，黑仔一家是什么样，沈文太清楚不过了。凭借着上一世的记忆，沈文带着黑仔来到海边。还记得当初就是从这掉下去的。虽然这个地方钓位好，但还是有点心有余悸。怎么了，文哥？这个地方不好吗？没事，就在这里吧。经过了好一阵的思想斗争，为了家人，沈文还是鼓足勇气来到了海边。文哥，这海面这么大，咱们能钓到鱼吗？放心吧，肯定有鱼。没过一会，黑仔就中鱼了。文哥，我中鱼了，这鱼还有点不小。经过了好一阵的拉扯，终于把这条鱼给拉出了水面。可以啊，黑仔是条老虎斑，看着有个2、3斤，卖给摊贩也能卖个10几块钱。真的吗？我在码头累死累活，一天才10块钱，这才一会功夫。这还是保守估计，接着钓吧。来鱼口了。两人你一竿我一竿的，没一会功夫，3个鱼户都装满了。文哥，你可真快啊！说谁快呢？男人不能说快，要说猛。文哥，你好猛啊！黑仔嘿嘿的笑，他觉得文哥真的和以前不一样了，以前可不会这么和他开玩笑。鱼户也满了，这么多鱼，得有个200多斤，咱们走吧。在回去的路上，有不少人直接几块几十的，直接就把鱼给买了，还有的直接上来问在哪钓的。黑仔没少给他们好脸色。这些人烟都不撒一支，还想问钓点。还是和往常一样，沈文直接把鱼送到了酒楼。我们酒店吃不下这么多鱼，这些海鱼都有固定的供应摊贩，大小也有要求，你去市场找一个叫老冯的，他可以把这些给你收了。行，那就先谢谢厨师长了。去往市场的路上，刚好经过方悠悠家门口。沈文，好巧啊！你干嘛去？该不会是特意来看我的吧？我们要去市场把这些鱼卖了，肚子饿了，刚好经过这里。你们这车上都是鱼啊？是的，叔叔。你可真厉害啊！哪里，运气好而已。那你去市场可以找一个叫老冯的，他渠道广，给的价格比较高。
那就谢谢叔叔了。方悠悠从厨房拿了一盒隔离煎出来，黑仔咽了咽口水，看着方悠悠那曼妙的身姿，沈文又咽了咽口水。你小弟看起来很饿。是挺饿的，都一天没吃东西了。多少钱？我买。行啦，我请你吃。靓仔，别客气，隔离煎不是拿来卖的，是悠悠喜欢吃，特地做给他吃的。这隔离也是他今天赶海挖的。那就谢谢啦。说了几句客套话后，沈文便带着黑仔走了。这靓仔气运强啊，赶海钓鱼看着都能发财，人也不错。方悠悠点点头没说话，对沈文，他觉得挺难评的，人好不好不好说，眼神绝对有点坏，几次三番的偷看他，还以为他没察觉。两人推着车刚到市场，一群人就围了上来。这么多的鱼都是钓的，看着不像干收购的。许多的小摊贩也直接开出了价格，有的撒起了烟，询问着钓点。沈文没有理会他们，直接来到了冯老板的摊位。一番介绍之后，冯老板也明白了沈文的来意。既然是老边介绍的，你放心好了，这里的摊贩没有比我出价更高的了。这些鱼都是你钓的，不光是钓上来的，还是今天刚钓的，随便你检查，但凡有一条不是，这些鱼都送你。那不至于，只是好奇，你咋这么厉害？运气好一点而已。钓鱼能钓这么多，我是第一次见到。这些鱼我都能收，大小都还算匀称，就不分拣了。泥猛鱼4块，海鲈鱼8块，真鲷10块，黑鲷也是10块。黄角鲢不多，最近挺好卖的，11块1斤。海鳗都还活着，价格我能给到16块钱1斤。沈文对于这个价格还是很满意的，至少超出了他的心理价位。这个价格也还可以，虽然比起酒楼的少了几块钱，他这可是收购价，厨师长和方叔叔推荐的人，还算比较靠谱。把鱼卖完之后，沈文和黑仔靠着海钓一共收获了1900多。以后有鱼尽管送来。那就谢谢了。照着这个速度，很快就是万元户了，到时候可以买一些股票之类的。爸，我回来了，你看这是什么？黑仔举起手里的大鲈鱼。我可没出去瞎玩，这2条海鲈鱼加起来有5斤多，晚上咱炖了吃。吃什么吃？这能值个10几20块钱。爸，我想吃。三儿，把鱼拿给你哥，让你哥去卖了。这是文哥让我拿回来吃的。老大老二过来抓住黑仔，硬是把鱼给拽了过去。少拿沈文唬人，他再厉害也管不了咱们自家事。今天赶海没睡觉，害得我今天打瞌睡被老板骂，已经憋了一肚子的火。你别逼我抽你。三儿，赶紧去喂好猪吃饭了，菜在桌子上，粥在锅里。这要是搁在之前，黑仔觉得无所谓，反正有的吃就行了。可今天他难受极了，明明很饿，却连一口粥都咽不下去。妈，你快点吃啊！这海鳗我拿回来是给你补身体的。我身体好得很，补什么补？再说鳗鱼能补什么？你怎么不抓海参回来补？对啊，海参值钱啊。我也想吃海参。小馋猫，啥都想吃。再说了，这地方哪有海参啊？记得上一世老妈说过，有几个小屁孩涨潮还去海滩玩，稀里糊涂就捡了好多海参。虽然被家里人打了一顿，但是挣了好几千块钱。对了，我今晚想再去海滩溜一圈。你脑子秀逗了，这大晚上的，现在都涨潮了，你去干什么？等会教你小妹写字，她马上上幼儿园了。哥哥，你可以教我写字吗？教一个还没上幼儿园的小朋友写字，这不是大炮打蚊子吗？狗都不教啊！当然要教。等会我还是出去转一圈好了，没准有什么发现呢。那你转一圈赶紧回来，你明天还要去钓鱼呢。行，要是没有我就回来。阿文，这大晚上的，你提个桶去干啥？大娘，我去赶海。涨潮了，你赶什么海？没事，我就是去溜一圈。那你注意点安全。这孩子这几天挣了点钱，都不分时候了，瞎折腾。沈文刚到海滩，就看到一群熊孩子在海边。涨潮了，你们在下面干什么？都给我上来！还让我们上去，有本事你下来啊！狗拿耗子，多管闲事。行，你们给我等着，我下来。原本还嚷嚷的熊孩子看到是沈文，都愣住了。文叔，刚才谁让我下来的？是他，文叔，不是我。行了，赶紧滚蛋！以后再让我看到谁涨潮在海边耍，就让你屁股开花。这边的孩子都是散养，天不怕地不怕，就算是他们爹妈过来，都不一定有这个效果。让这帮熊孩子走，并没有别的意思，纯粹就是属于对他们安全的考虑。沈文到处转悠的时候，又遇到了黑仔。文哥，大晚上的都涨潮了，你来这边干什么？我睡不着，出来溜溜弯，不知不觉就溜到了这里。看来你晚上没少吃鱼啊。黑仔低着头不说话，沈文心里也明白，8成提回去的鱼又被2个哥哥卖了。文哥，你这个点来赶海，下午睡了会，晚上睡不着，出来随便找找，要是能抓到什么，回去整顿夜宵吃吃。我听你的，文哥。
哥俩在海滩溜达了一会，没一会，黑仔就抓到了一只八爪鱼。文哥，你看，等会咱们就把它给烤了。不错啊，黑仔。哥俩又找了好一会，还真让沈文找到了一只海参，不过后面就再也没找到。看来还是没来对时候。走吧，差不多回家了。回到家的沈文刚躺下，门口就传来了敲门声。你怎么来了？哥，我有个发大财的机会，就想着来找你。从小到大，你都是咱们这些人的主心骨，只要有你在，这事准能成。我带着发小去海钓，因为一次海钓爆火，直接就让我挣了几千块钱。消息很快在村子传了开来。李安全，你来干什么？文哥，我这几天赶海啥也没捞到，刚好有个发大财的机会，就想着来找你。我才不关心你那什么狗屁发大财的机会。还有，以后别来烦我。哦，是不是你哪得罪文哥了？他现在都不带你玩。我他喵怎么知道？不带就不带，什么玩意？一大清早醒来，沈文家门口就来了好多人，几乎都是来找沈文问钓点。怎么来这么多人啊？妍姐啊，我不是告诉过你，不要把阿文钓鱼挣到钱的事说出去吗？桂枝啊，我可是真没说一个字啊，就告诉我家阿强了。阿强，是不是你说漏嘴了？我没乱说啊，就昨天喝酒我就告诉老张头一人了，其他人不知道啊。算了算了，没事的，都是乡里乡亲的。阿文啊，你看这么多人来找你，你下次去钓鱼能不能带上你强叔啊？对于叶大娘家两口子，上一世沈文出狱，可没少给他帮助，沈文心里还是比较感激的。没问题，大娘、强叔还有大伙们都可以跟着我去钓鱼。大伙听沈文这么说，心里面都乐开了花。阿文这小子就是仗义。阿文人是真没得说，发财了还能想着大伙。我看下一任村长就选阿文好了。沈文能够把窝点分享出来，大伙都发自内心的高兴。大家听我说完，我可以带着大伙一块就钓鱼，不过嘛，每人5块钱，村里人2块，没意见的就给钱，有意见的就不要跟着。要是让我看见谁偷偷跟着的，腿都给你打折。真是狗改不了吃屎，混混就是混混，什么钱都想要。人群中不少人都窃窃私语，不过这个价格也不贵，还是很多人给了钱，不一会就收到了100多块。大娘啊，强叔就跟着我好了，不用给钱的。我就知道大娘没白疼你，那就先谢谢你了。这样吧，今天时候有点晚了，大伙都回去准备东西去吧。明天早上5点，我们统一在村口集合。妍姐也真是的，到处乱说，这么多人去，还能挣到钱吗？没事的妈，你儿子别的没有，只剩下点本事了，钱慢慢挣就好了。安娜，我们来找沈云玩。文叔好。你们出去玩要注意安全，不准去海边，听见没？知道了，文叔，我们会照顾好沈云的。他是我哥，你们叫他文叔，我就是你们小姑姑。走吧，小姑姑。去吧去吧，注意安全。妈，趁着今天还有点时间，我再去钓一天，再挣一点钱，这个钓点迟早是保不住的。哎，都怪我这张嘴。没事的妈，大海是公共的，别人迟早会发现。我想着再挣一点钱，买艘船，这样以后就能出海打鱼了。阿文，最近你越来越懂事了，也不用妈操心，注意安全就是了。放心吧。沈文带上黑仔又来到了钓点，还是和昨天一样，这次沈文直接拿了几个大麻袋。哥，这么多麻袋，你这么有把握？这个钓点在未来10几年几乎都是爆满啊！放心吧，这里可是风水宝地。看着沈文说的这么玄乎，黑仔将信将疑的便开始垂钓起来。没一会功夫，黑仔就中鱼了。不错啊，是条石斑鱼，虽然小了点，也能管个10几20块。哥俩就这样一直钓到下午，麻袋都已经快装不下了。黑仔，鱼也差不多快装满了，这几麻袋我们也带不走，你在这里守着，我回村子打个电话，让冯老板过来拉鱼。没问题，文哥，谁敢来抢我们的鱼，我拼了老命也不能让他少一条鱼。说什么话呢？我沈文的鱼，谁敢来抢？那倒是，文哥你慢点。另一边的菜市场今天可是来了一个大户，上来就直接找到了管理员。我有一个是比较着急，明天需要一批比较细心的鱼当主菜，红油了、大眼刀这些都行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那就是新鲜，最少要100条，多多益善。你赶紧去安排。老板，贵姓？免贵姓蒋。蒋总，你在这边坐着稍等，我马上去安排。那人带着劳力士，一看就不是普通老板，人家着急，价格肯定不会低。哥几个，赚钱的机会来了，凑也凑不出来那么多。我这倒是有2条红油。别看我，昨天倒是收了不少，但已经连夜送走了。老冯啊，你电话找你的，说是有很多鱼让你去拉，快带我去。真的啦，哎呦喂，阿文兄弟，你可是帮了大忙啊！你在哪？我这就来。没过一会，
老冯就骑着车把沈文的鱼给拉了回来，直接就给人蒋老板分拣出来。蒋老板，你看你要的鱼全部都在这里了。可以啊，个头还不小，还都是野生的，这些鱼我全都要了。靓仔，价格是多少？蒋总，这些鱼是老冯收的，价格的话你和他谈。这年轻人有点意思。蒋老板笑着点点头，反正和谁交易都一样。算完账后，蒋老板就离开了，一共到手1960元。剩下的鱼我都给你全部收了。这些红友鱼其实你完全可以自己卖，我就是过个手，我就抽10个点好了。这倒是出乎沈文的意料，一般的摊贩顶天出到一半的价格。冯老哥，那我就多谢了，算是我占了大便宜。这样，等会我请你们泡脚，必须给你们安排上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泡脚得往3楼窜。文哥，3楼是干嘛的？别太好奇，按摩足浴今天可以体验，但也仅限于此。明天还得出海钓鱼呢。你想体验别的，等野豹哥带你去县城里。好，我听文哥的。小妹妹，用点力啊！美女，给我也用点力。我看小哥哥你肾不太好，不太敢用力。谁说的？你给我用力，你看好不好？看来以后得好好保养一下了。几人从澡堂出来的时候，刚好遇到了从街上回来的方悠悠父女2人。好巧啊！哼，镇上的男女老少都知道这澡堂不正经。方悠悠看着沈文，眼神中充满了怀疑。我说老冯啊，你个老东西，别把2小孩带坏了。这不是靠着阿文兄弟挣了点小钱，想着来放松放松。看起来没少赚钱啊。这靓仔是我女儿同学，之前我让他去找你的。还有这层关系，阿文运势强，我给你讲，人家随随便便钓鱼，一天比你赚得多。怪不得，这地方可消费不低。爸，你怎么知道？你去过？我可没有啊，我听一个朋友说的。你肯定去过，什么时候去的？我要回去告诉我妈。老方一脸无辜的看着沈文，好像在等救星一样。去过也没啥，里面就是洗澡、搓澡、按摩、按脚，没什么见不得光的。对对对，听到了吧？你不信爸，还不信你同学？我凭什么信他？他才坏呢！之前想到沈文之前在小树林对他做的事，话到嘴边又咽了下去。之前怎么了？没怎么。之前我不学好，经常跟同学闹矛盾，和人打架，所以才早早辍学了。和方悠悠不一样，我是班级里最坏的学生。老冯看看沈文，再看看方悠悠，敏锐地察觉到属于小年轻之间青春懵懂的气场。年轻真好，青春啊！悠悠啊，你这么生气，看起来不像是因为你爸爸，反而像是因为你同学从这里走出来。我都生气，作为同学，我不想他干坏事，不行吗？行行行，方悠悠同学，请放心，你爸干坏事，我都不可能干坏事。以前我是坏，但我改过自新了。浪子回头金不换，你能有这个悟性实属难得。几人寒暄了几句之后便离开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沈文和黑仔便早早来到了村口。村口早就来了好些人等着沈文。在沈文的带领下，一行人来到了海边的钓点。我昨天就在这个位置钓的，大家也都各自找个位置，自己管好自己，注意安全就行。文哥，他们把钓位占了，我们怎么办？没关系，我们再往里面走一点好了。沈文和黑仔重新找了一个钓点，刚下好竿，那边就有人中鱼了。中了，这个头还不小，看来阿文这小子够意思啊，把钓点都让给我们了。没一会功夫，许多人也都开始一个一个中鱼。文哥，你看他们都把鱼给钓走了，咱们还没动静。没事，人多不一定是坏事，那么多人一起下饵，而且还比较集中，这就相当于打窝了。海鱼觅食的积极性被调动起来，鱼口自然会更好。话刚说完，黑仔的鱼竿便有了动静。文哥，我中鱼了，开始来鱼口了，抓紧抽。不一会，哥俩就收获了不少的鱼货，跟着一同前来的强叔也钓了不少鱼。沈文更是钓到了一条20多斤的老虎斑。文哥，这么大的鱼得卖不少钱吧？一会我就让冯老板过来拉鱼，咱们不好处理。沈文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去给我爸送 BB 机。林叔听说这边好多人钓鱼，看能不能顺便收购一些，刚好顺路，我们就过来了。这么巧，不会是特意来找我的吧？你臭美，你不是刚好带了 BB 机吗？借我发个消息。阿文啊，我看你们钓了不少的鱼，不知道我能不能看看？看看可以，不过我已经答应冯老板，把鱼货给他了。没事的，冯老板给你多少，我也可以给你多少。这就算了吧，我已经先答应别人了。这臭小子还挺讲究。算了，我去别的钓友那里看看好了。没过一会功夫，冯老板便开车来到了海边。这么大的老虎斑，你小子运气可以呀，起码得卖个2000块钱。
还是老规矩，这条鱼我还是抽1成就行了，其他的我照最高价给你。那就先谢过冯老板了。这么大的鱼，我回去直接打个电话，多少老板都抢着要，就是不知道卖给哪个老板。这样吧，我给你出个主意，你把这些老板都叫过来，每人发一个纸片，价高者得，这样也不会得罪其他的老板。那要是出个3块5块1斤的，那不是亏大了？你笨啊，可以设置一个底价。对啊，我怎么没有想到呢？可以啊，还是你小子脑袋好使，我这就回去安排。菜市场居然开起了拍卖会，原因竟然是出现了一条20多斤的野生石斑鱼。为了公平起见，此次竞标为暗标，摊贩给每位竞拍者发了一张小纸条，底价为100元，由价高者得。经过了一轮出价，最后由一位姓高的老板以218元美金的高价获得。出这么高的价钱买，可真舍得着。这可是野生的大石斑，平时也很少见的。恭喜了，高老板。没什么，就是想吃鱼了。这一次的鱼货直接让沈文又进账5000多块，黑仔也分到了900多块，而强叔也跟着分到了几百块钱。冯老哥，你认识的人多，帮我打听打听有没有谁卖渔船的。要多大的？不要很大，就能出海下网、下地笼的就行。行，我帮你打听打听。如果暂时没有卖的，看看有没有最近不用船的，我可以租一段时间。阿文，买船是好事，但这毕竟不是买自行车，你还是要和家里多商量商量。强叔，我会的。回到家里，沈文把钱又拿给了老妈。这么多，今天村里不少有好多人都跟着你去，怎么还能赚那么多？钓了条大石斑。老天爷，你这几天赚的钱，比你爸累死累活干2、3年都多。这砖瓦钱给了，还有请工人的钱，还能剩多少？要是还剩得多，放在家里面不太保险。你有空的话，带着小妹去把钱给存起来。这砖瓦钱给了5600，还有1900，昨天加上今天的，那就是7100。明天一早我就去存起来。家里面该花什么就花，别抠抠搜搜的。对于爸妈拿了钱做什么，他是放100个心的，反而担心爸妈会把钱都存着，日子还是过得抠抠搜搜、紧巴巴的。为了感谢沈文，叶大娘和强叔弄了几个好菜。刚要动筷的时候，只见黑仔脏兮兮的站在门口。黑仔，你怎么了？快进来。不用看就知道，黑仔这是又被打了。怎么回事？文哥，我想分家。我刚回到家，大哥二哥就按着我搜身，都说我跟着你挣了钱，结果没搜到，他们就打我，说我把钱藏了起来。你放心，钱在我这里，谁也拿不走。好了，去洗把脸，坐下来吃饭吧。阿帅哥哥，你别哭啦，再哭就不帅啦。吃饭的时候，黑仔一个劲的给强叔倒酒，都是一个村的。强叔和叶大娘也都非常同情黑仔。分家的事以后再说，你现在跟着阿文好好干就行。我跟你大娘虽然不算富裕，几顿吃喝还是管得起的。黑仔，以后有什么事就跟哥说，把这当成自己家一样。对于家人的冷漠，沈文更像是自己的亲哥哥，还有强叔一家都没把他当外人。这暖暖的关怀让黑仔眼含热泪。对了，我想买艘渔船出海。桂枝，你女婿小苏不是跟着渔船出海作业，他没准知道的消息更多，可以联系问问。你说这，我咋把这给忘了？行，明天我就打电话过去问问。要大姐和姐夫有空，让他们回来一趟。吃完饭后，沈文拉着黑仔来到了海边。哥，今天潮水涨得好高。是啊，这不是快15了？对哦，那咱们应该等退潮的时候来。来都来了，走走看吧。其实沈文也不知道海参是不是今天上来，凭着前世的记忆，每次涨潮都会来看看。要是能和上次一样摸到八爪鱼也不错。两人溜达了半天，海风呼啸吹的黑仔心里有点发毛。哥，啥也没有，要不咱们回吧。看着沈文没吭声，黑仔心里别提有多紧张了。之前总有熊孩子大晚上在这边玩，这2天怎么都没遇到。沈文尴尬的笑了笑，这当然是他干的。之前遇到熊孩子，被他给吓唬了一顿。很快，俩人来到了礁石滩。我下去看看，你就站着等我。那咋行？一起。他没有太往下走，随手掀开一块礁石。有货！黑仔走在旁边，也跟着掀开石头，看到水洼里黑黝黝的东西，确定自己没看错，赶紧伸手去抓。哥，看，是海参，再找找。黑仔接着又搬了2个石头，又有发现。哥，我又抓到一个，这个还挺大的。回头一看，只见沈文手里拿着2个海参，个头都不小。哥，你也有发现啊？一次发现了俩，这俩加起来估计得有小1斤。这边本港海参不多见，价格还不错。像他手里这么大的海参，能卖到30多块钱1斤，小一点的也能卖到24、25块钱。看来应该就是今天了。黑仔，你在这里等着，我回去叫人。别人赶海都是在退潮以后，可这货居然在涨潮的时候去赶海，还把家里人都给叫来了，就连刚上幼儿园的妹妹都给叫出来赶海。
妈，带上妹妹，我们现在去赶海，你发什么神经啊？都涨潮了。顺便叫上叶大娘他们，我们去捡海参。想到之前儿子挣了那么多钱，神母也不再犹豫。妍姐啊，赶紧叫上强哥，阿文让我们去赶海。都涨潮了，还去赶海？阿文这小子运势强，肯定发现了什么好东西。你等等我，我去叫阿强。那你快点啊！你个死鬼，赶紧起来了，赶海去了。王八蛋，醒醒，醒醒啊！叫你不要喝那么多了。妍姐，强哥呢？别提了，喝大了，睡得跟猪一样。那我们去跟阿文会合。哥哥，我都困死了，你抱我出来干嘛？哥哥带你去抓海参，抓好多好多的海参，你想不想吃啊？想吃，我要吃海参。那你一会可不要乱跑，跟着哥哥就行。好的，我就当哥哥的小跟屁虫。没一会功夫，一行人都来到了海滩。黑仔早已经在海滩已经捡了满满一大桶。黑仔才一会功夫，怎么就捡了这么多？我滴个乖乖，这是要发财啊！我都是沾文哥的光。好了，大家注意安全，有很多的海参，大家都快捡吧。没一会功夫，这边的叶大娘就捡了满满一桶海参。我怎么拿个这么小的桶啊？真是急死人了！死鬼阿强，活该你穷苦命！阿文啊，都装不下了，还有好多呢。只见沈文不慌不忙从后背拿出了几个编织袋。好家伙，文哥，你未卜先知啊！哎呦，我怎么没想到拿几个袋子来呢？大娘啊，我分一个袋子，你和黑仔捡吧，到时候卖的钱你2分。阿文，大娘都不知道怎么感谢你。不用客气，都快点捡吧。几人在海滩又忙碌了一阵，几个编织袋都装得满满当当的。好了，我看都捡得差不多了。这么多的海参得有个300-400斤吧？怎么拿回去啊？等下退潮，别人来了看见又该眼红了。我先把小妹带回家去，你们几个在这里等我，我去借车。把沈云送回家后，沈文直接来到了小卖铺。谁呀？这大半夜的。文叔，是我。阿文啊，这大半夜的有啥事？沈文没提海参的事，老文还是爽快的把摩托借给了沈文，还顺带打了一个电话。这臭小子越来越神秘了，这又是要干啥去？天刚蒙蒙亮，沈文和黑仔便赶到了市场。阿文啊，大半夜就给我打电话，又有什么好货？我等了2个多小时了。冯老哥，捡了一些海参，都在这里。好家伙，这么多，不是去别人养殖场拉的吧？全部都是野生的，你不会看不出吧？开个玩笑，我是真纳闷了，你小子怎么又是青蟹又是鱼又是海参的？咋别人就捡不到？你跟妈祖娘娘混的啊你？这都被你看出了，你老弟我不是白重生了。同志，这里就是市场管理处了。警察同志，请问有什么帮助？我们在调查一批失踪的青蟹，还请你配合，给我们提供点线索。根据2人的口述，很快就来到了老冯的门店。老冯，过来过来。什么事？这段时间有没有收到一批青蟹？你想清楚再回答，这事不小，问题很大。你现在主动说和接下来我们查出来，性质可完全不一样。警官，你不用吓唬我，这段时间我没收过青蟹。把单子找出来。这是出什么事了？不该打听的不要瞎打听，还是你知道点什么？老冯摇头，他的确是没收到过青蟹，但是他知道最近谁收过一批青蟹，那就是海鲜会，而且卖青蟹的人就是沈文，但他犹豫再三，没说出来。师傅，那边有情况。只见沈文和黑仔站在后面，还有许多的海参。我没记错的话，你是叫沈文吧？上次打架斗殴刚放出来也就个把月。没错，我已经接受过教育，当时还是你们亲手放的，怎么现在还把我当犯罪分子看待？这些海参是怎么回事？从哪里偷的？不是偷的，是我们兄弟俩在海里抓的。你骗鬼呢？这里少说也有几百斤的海参，除非是养殖场，不然怎么能抓这么多？你怎么不说是妈祖娘娘送你的？也不是没可能。挑衅是吧？小子，别以为你没成年就没事了。我成年了。成年了，那就是大人了，对自己说的话要负责。你老实说，这些海参哪里来的？现在主动坦白，算你们是自首。我哥说的就是真的。你说我们是偷的养殖海参，可以找人来看看，这些到底是养殖的还是野生海参？记得多找几个问问。几个摊贩都围上来，都确认这是野生的海参，这下嫌疑算是解除了。师傅，我觉得即便如此，也不能排除他的嫌疑，毕竟我们也不是来查海参的。现在海参的误会解开了吧？不分青红皂白就冤枉好人，谁教你们这么办案的？沈文，别激动，我们查案是要方方面面的调查，有任何一点都不能放过。我们是来调查养殖场青蟹失窃案件的，你要有什么线索，可以联系我。前几天我在滩涂地那边抓了很多青蟹，一共是60几斤，全部卖给了海鲜会。
好啊，你举报你自己是吧？你张嘴就来，屎盆子往我头上扣，小心我告你诽谤啊！门口那么多人都看着，可都是人证，到时候闹大了，你吃不了兜着走，少不了要得一个处分。反了天了，你还吓唬我？我说出来，就是因为问心无愧，随便你们去调查。这事要查清楚，很简单，整个小溪村的村民都是我的人证，还有海鲜会的老板以及厨师长也是，这些人都可以给我证明。经过一番调查之后，证明沈文确实是清白的，包警官便带人离开了。哥，你怎么就这么轻易的算了？没必要揪着不放，咱们做人做事要有格局，踩他们有什么意思呢？懂了，要搞也是搞包警官。黑仔，你特么要不会说话就给我把嘴闭上。其实从一开始听说是养殖场的青蟹丢失，沈文心里便有了答案。平日清静的小溪村突然来了一辆警车，村口聊天的几个妇人便开始八卦起来。原来他们是来调查养殖场青蟹失踪一案。在询问完几人后，几名警察直奔沈文家去。我就说沈文那小子不是个好东西，这下糟了吧？哎呦，这会不会有什么误会啊？阿文前几天可是很多人看着他从海滩捡回来的青蟹啊。这可不好说，没准是故意拿来打掩护呢。我说包警官，你们怎么又来了？阿文啊，我们这回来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找你了解点情况。怎么回事啊？我是他吗？有事和我说。是这样，有养殖场的青蟹被偷，我们掌握了一些情况，想找沈文核实。行，我一有消息就立马和你们联系。待警察走后，叶大娘两口子也过来查看情况。警察不知道是听谁说的，李安全是我小弟，觉得我可能知道李安全的去向，所以来找我问问。我说呢，这几天张秀文一直在那嘚瑟，说自己儿子抓了好多青蟹，那副嘴脸别提有多可恨了，搞半天是偷来的。我听村里人说他和李彪今天中午拎着包出门了，说什么去东莞打螺丝。都别瞎嚷嚷，我看警察不是出村，可能是去安全家。那去看看。走走走。警车果然停在了李安全家门口，吃瓜的村民都围在了门口，看热闹的人不少。文哥，你也来了。黑仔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，嘿嘿笑着招呼道：不是我儿子偷的，他是去打工的，我不知道他去哪里打工，他没说，反正就是打工的。你们翻什么？家里啥也没有，我儿子没有偷青蟹，那些青蟹是他在滩涂地抓的，沈文也在滩涂地抓了很多青蟹，你们怎么不去抓他？沈文听到这里，脸都黑了。好你个张秀问，你儿子偷了青蟹，还想拉我儿子下水，特么的黑心长蛆了啊！面对张秀问的不依不饶，包警官也很无奈，把村支书找来后，包警官几人才开车离开。等警车一走，看热闹的村民们也渐渐散去。阿文，我问你，你要老实告诉我，李安全和李彪哥俩去偷青蟹的事情，你有没有参与？联邦，你什么意思？警察都没怀疑我儿子，你怀疑？你凭什么？就凭是你儿子一直带着李安全瞎混，现在出了事，我不找他这个大哥找谁？沈母气得不行，沈文让小妹拉着沈母先走，这么多人看着，和联邦吵起来没什么好处。之前在村委，联邦和沈老三不对付，算是死对头。之前联邦是村支书，沈老三是村主任，一个一把手，一个二把手。早在1个星期前，我已经和李安全说清楚，他没资格跟我混，当时就已经翻脸。这是叶大娘他们好几个都在场，你要不信可以去问。谁知道是不是你提前和李安全做戏？是不是的？不是你张嘴胡咧咧的，也轮不到你在这里较真。警察在之前已经找我问过。你这是什么态度？我就这态度，怎么着？咱村里一向没偷鸡摸狗的事情，怎么我爸刚去了水泥厂没多久，村里就出了这破事？身为村支书，你是不是要想一想，你有没有责任？你放屁！反正我是觉得你有一定责任的，你要反思一下自己的问题。你要是没水平，可以退位让贤。退位让贤。沈文说完便带着黑仔扬长而去，联邦抬手指着他，愣是没憋出什么屁来。黑仔把沈文说的话绘声绘色地说给沈母和叶大娘听，听得俩娘们直拍手叫好。阿文，你也太有才了，联邦都说不过你，也不知道这嘴是随了谁了。没随谁，就是听你们天天说闲话学的。一大清早，黑仔出沈文家出来，打算回家拿赶海的工具，就遇到了出门做工的他爸和俩哥。看看是谁，这不是沈家的小长工吗？还知道回家，我看以后可以改名叫沈小帅了。他倒是想呢，一个马仔哪有资格被人家赐姓哟？郑欢和郑坤一唱一和，听得黑仔心里不是滋味。不管你跟着沈文怎么混，但家里的事情不能耽误，不然我就去给沈文说，以后不许你再跟着。黑仔也没说话，只是点点头便回家了。小帅好歹是你们弟弟，你们以后还是要对他好点。人家有沈文罩着，哪用得着我们亲哥帮衬啊？哥哥，我想吃棒棒糖。我们先吃冰棍，再吃棒棒糖好不好？好，哥哥，你看，是沈家。
沈文早就看到了，是二伯沈老二和他大孙子小江，和小妹一般大，今年也要上幼儿园了。二伯，阿莲，前几天我在镇上做活，让主家给欺负了，你有空跟我去一趟，帮二伯把拖欠的工钱给要回来。沈文面无表情地看着沈老二，求我帮忙找回厂子要工钱，结果你让小江留在原地舔棒棒糖，咋的？怕沈云要糖吃，连个棒棒糖都舍不得给，小气成这逼样，还想让我帮你要工钱？其实之前沈父还在村委做事，两家的关系还是过得去的。但自从他爸去水泥厂打工，他这边打架惹事，大伯和二伯立马和他家划清界限。眼下沈文自然也没什么好态度。没空。对了，我听说你家要修缮屋子是吧？那也用不了几天，我等几天也行。大后天也没空。那什么时候有空？这事可拖不起太久，我这急等着用钱呢。你给二伯个整话。这事我帮不了。阿莲，你什么意思？我是你二伯，你怎么能不帮忙？村里其他人有事找你帮忙，你可是上赶着，怎么到二伯这里就帮不了了？二伯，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。以前我太傻，做了太多蠢事，别人把我当沙笔，你当二伯的也一样嘛。沈老二被沈文这话给整不会了。阿文啊，二伯也是实在没办法，你在外面混得那么好，别人都给你面子，你只要帮二伯撑腰，这工钱肯定能要回来，二伯能指望的只有你了。行，你让我帮你要工钱也不是不行，你也知道我是出来混的，到时候去要工钱也不是我一个人，这出场费、劳务费、车马费、辛苦费总要给下吧？还要钱？二伯，我出来混是为什么？是为了出人头地。出人头地是为什么？就是想赚大钱。我要是无偿帮了你，这会扰乱市场的。那需要多少钱？我现在出场费不算高，再加上你是我二伯，我给你打个折，你给个200-300就行。我要的也就才1个月工钱。你看看，不是我不帮你，是你连我的出场费都付不起，我怎么帮？二伯啊，说实话，就这点小事，我一般不出手的，很跌份，你懂吧？你还是找你俩儿子陪着你去要钱吧。说完，沈文便带着小妹走开，走到小江跟前。沈文伸手把棒棒糖从小江嘴里拉出来，扔在地上。在小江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拉着小妹走进小卖铺，听到小屁孩哇哇大哭的声音，沈文舒服了。嘿嘿，你小子干得漂亮。怎么就漂亮了？别提了，你这个二伯每次来总要拿点东西走，还不如你好歹还记账。他是白票，那棒棒糖就是他硬塞到他孙子嘴里的，我让他付钱，他还说我小气。那我这还算是帮你出了一口气了。那可不。那你不表示？你小子，我跟你说过是好了，你可千万别跟人说啊。村子里的老大爷打算在海边买几块荒地，这在外人看来很不可思议，因为前面就是海，后面还是盐碱地，唯独小伙看出了端倪。阿文啊，我跟你说，我打算在海边买几块地。你为何要想着在海边买地啊？我觉得那块地不错的，靠近海边，虽然是盐碱地，但只要做好防护，在上面建房子没问题的，以后村里发展起来肯定不错的。我给你讲，外面大城市那些老板最喜欢干的事情就是囤地。你从哪知道的？看报纸。老文的一番话让沈文彻底服了。这老小子这嗅觉，要不说以后10几年在村里都是混得比较好那一撮，这眼光就已经领先大家很多年。巧了不是，我和黑仔也打算在那边买地基建房子，和你投资不一样，我们是打算自己住。那行啊，到时候我也去起个2层楼，咱以后可以当邻居。这老小子心眼蛮好的，这种事情都愿意告诉我。文叔啊，这几块地靠近沙滩，后面又是盐碱地，不太适合建高层，不过以后可以弄成民宿。国家现在发展的很快，靠着旅游也是能赚不少钱的。我怎么就没想到这些？要不说还是你小子聪明，你如此年纪就有这么开阔的眼界，将来必成大器。沈文尴尬地笑了笑，我哪有你老人家聪明，这都是你上一世干的事。沈文之所以愿意说出来，是因为觉得人家没拿自己当外人，更何况还是别人上一世干的事，顺嘴装一下，不装白不装。沈文刚回到家，就看到姐姐和姐夫已经回来了。姐姐、姐夫，啥时候到的？也不说一声，我好去接你们。我都听别人说了，你当大哥就好好当，别什么阿猫阿狗都招来当马仔。阿文现在变好了，不出去瞎混了，你都不知道，这小子现在有多能干。有多能干？门口那些材料你看到了吧？都是阿文赚钱买的，这不得好几千，花了快6000，这里面还有接下来建东屋要用的，估计还差，到时候再买。行啊，臭小子，出息了啊你！对了，我听说你想买艘渔船。是啊，赶海人太多了，我想弄艘船去远一点捕鱼。
本来我们都给你找了个打螺丝的工作，妈说你现在懂事了，你有自己的想法，我跟你姐夫帮你问问。大姐在的这几天，一大家子去窜了下亲戚，顺便等一等渔船的消息。舅妈一家听说要买渔船，二话没说就给拿了5000块钱。相比沈老三哥几个，舅舅这边还是比较给力的。等了几天，渔船那边总算是传来了消息。阿文啊，有消息了，那边有一艘渔船，老板着急出手，但是价格有点贵，要3万块钱。刚才打电话你也听到了，3万块钱的确有一点贵了，不过没事，船没事就行。那你跟我再去跑一趟，我再给你讲价。不了，我现在过去也没法定下来，钱还有缺口，这几天我得好好忙活。君，那我先回去，试着去谈价。姐夫，我看不用急，对方要卖渔船，还一口气要那么多钱，估计是着急用钱。我看他那船不一定好卖，毕竟能一口气拿出来那么多钱的人应该不多。你想办法放出风声，要是能引对方主动找来，那咱们就能掌握谈价的主动权。你说的有道理，就这么办。那就拜托姐夫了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阿文啊，缺钱来找我，我按照信用是算你利息。文叔啊，你业务挺广泛啊，还干着民间放贷呢。嗨，那也就是你小子，别人可不是这个利息。那就多谢了。哎呦，3万块钱，那可不少啊，这钱也不够啊。冯老板那边估计还有个1万多块钱，这几天爸也别去上班了，跟我再去钓几天鱼，把这个窟窿给堵上。那可不行啊，回头老板把我开除了咋办？瞅你那点出息，阿文这几天挣的钱够你挣好几年的了，要是靠你，10年都买不起一艘破船。沈老三低头不语，心里面很是自责。妈，你别怪爸，他腰不好，以后这个家我会撑起来的。几人在说话间，门口便响起了刹车的声音。阿文兄弟，等着急了吧？这是我去了那边卖海参的单子，你看看，扣掉抽水，这是11115元。用不着，你不是别人，我信得过。冯老板走后，沈文把钱给了沈母。阿文，这么多钱咋办？妈，你怕什么？这又不是炸弹，把钱包起来，和之前一样藏起来，等明日就和之前一样存到信用社里。要存的，要存的。老三，那今天晚上咱俩轮流守夜。每当涨潮的前夕，总会有胆子大的人去往礁石滩，海水会淹没礁石，形成一个个小水洞，而这个小水洞正是蟹虎最爱躲的地方。只需要在钩子上挂上虾肉，放在水洞里就行，所有的钩子都下好后，静静等待即可。此时的天空中下起了小雨，刮起了海风。文哥，台风快来了，咱们就这样等着，能不能钓到蟹虎？我也不知道能不能钓到，一般涨潮都会有很多的蟹虎上来，风险和收益是并存的，咱们就静静的等待着好了。在家的老两口拿着儿子给的1万块钱，愣是不敢合眼，生怕钱跑了似的。台风即将来临，外面的大风吹得窗户嘎吱嘎吱响，沈母左顾右盼，沈父也是坐立不安。外面下雨呢，也不知道阿文他们回来了没有。这孩子懂事了，总想着挣钱补贴家用，台风都快来了，怎么还不回来？你要是能帮上点忙，咱儿子也不至于这么遭罪。沈父在水泥厂1个月没几个钱，心里面很是自责。要不我去找找阿文他们也行，那你快点去，要是他们还在钓鱼，就让他们赶紧回来。大约等了半个钟的时间，沈文拿起了一个钩子，是空的。不会吧，第一个就出师不利啊！黑仔，看看其他的。哥，这有一条，就是有点小。所有钩子都收上来，应该不会少。台风也快来了。两人在收钩子的时候，看到了前来海滩的沈父。你怎么来了吧？我和你妈担心你们，就寻思过来叫你们回去。台风也马上来了。没事的叔，这有啥好担心的？黑仔下意识的话还没说完就沉默了。父母担心孩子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，只不过他爸眼里只有他那2个哥哥，根本不管他的死活。在沈父的帮助下，3个人很快就把剩余的钩子收了起来。这一趟也收获了20多斤的蟹虎。几人刚回到家，沈母已经把热腾腾的菜端上了桌。怎么忙活到这个点才回来？涨潮了吧？差不多涨起来了。阿文他们抓了20多斤蟹虎呢。那可不少啊，还是咱儿子厉害，谁像你一样？我也处理了好不好？妈，你别说爸了，爸也帮了很大的忙。就是，还有一些其他的海鲜，弄来我们下酒，今晚得陪儿子和黑仔喝点。一家子吃得其乐融融，唯独黑仔心里不是滋味。天才蒙蒙亮，沈文就带着黑仔来到了菜市场。这个点过来，昨天晚上赶海去了吧？台风天下着雨，大晚上的去赶海，你们是这个？我俩要钱不要命，要钱不要命，搞到什么好货？你自己看，还卖关子。卧槽，蟹虎发财了啦！你们怎么能抓这么多？台风天嘛，别人都躲在家里，都便宜我们了。这倒是，也就你们兄弟俩胆子大，台风天还去赶海，活该你们发财，一起发财。
称完重后，一共卖了2880元，这下可算把买渔船的钱给凑齐了。这风可真大，还好儿子让提前修了房顶，不然漏雨得成什么样子？等台风过了，再好好修一修。等渔船买回来，我出海打鱼，就可以把房子重新建起来。又说大话，建房得多少钱？那得挣到什么时候？没出息的玩意，才多大年纪就指望着儿子给你养老了？儿子，别听你爸的，别的不说，这楼房轮不到你建，你爸肯定得给你挣出来。那我最少还得再干20年。你给我干到死！普通的楼房可不行，我要大别墅。什么大别墅？就电视剧上面庄园，你知道吧？比那种稍微小一点的，不用4、5层，3层就够了。老天爷，你是真敢想！我看行，那房子想想就得建，多气派！我也要，我也要。阿文，赶海去啊！我就是去溜达一圈。大娘，你不去赶海，台风过了，海货是很多的。我看人实在是太多了，也抢不过他们，就懒得去。要不我带你去溜一圈，没准有什么发现呢。那可太好了，你气运强，跟着你准没跑。来到海滩后，潮水还是没有退去，也没有多少人。沈文就盯着远处的礁石滩一直看，现在潮水的水位很高，他就是来确定一下。他记忆中最深刻的就是台风过后有人用超网抓了很多9节虾，就是在这片区域。这个情报还是叶大娘说的。阿文，这啥也没有，你看什么呢？又耍大娘玩是不是？没事，我看看方位，现在潮水还没退去，等晚上再来好了。这小子越来越邪乎了，方位都会看了。回到家的沈文远远就看见黑仔站在门口。家里咋样？没啥事，就是晚上没怎么睡，猪圈进水，我忙活了一晚上。你爸和俩哥没帮忙？看黑仔摇头，沈文也就没有追着问。那你接下来有什么事没有？哥，你有事就吩咐。那你去给我弄2根竹子。干嘛用的哥？待会你就知道了。作为海边的渔民，对于竹子再熟悉不过了，只需要2根竹子，用特制的线编制成一张网，一个简单的抄网就做好了。文哥，想不到你还会编网，这有啥难的？改天我教你。渔网编制好了，晚点海潮退去，我们就去赶海。另一边的李佳妮也约着方悠悠前去赶海。虽然方悠悠对李佳妮没什么好感，不过都是一个村子长大的，也就同意了一块去。哥几个，报仇的机会来了！沈文那孙子喜欢李佳妮，大家都知道吧？咱们搞不了沈文，那就搞李佳妮咋样？这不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咱们就是吓唬吓唬，又不是真要把人怎么着，出口气也是好的。我看行，沈文把咱们扔海里，那咱们就把他马子也扔海里。几人都是和方悠悠一个村的，早在之前，2个村为了抢水源，沈文出头把几人揍了一顿，还丢进了海里，这才结下了梁子。潮水退去后，沈文一家子齐出动，来到了海边。走了没一会，就遇到了黑仔一家子。黑仔挥挥手打招呼：“阿文，今天是我们一家人出来赶海。黑仔他，黑仔现在是我的合伙人，我们赶海是要赚钱。黑仔，你说你是跟我走，还是留着和你爸他们一起？”“我跟你走。”黑仔说完，拎起桶就走了，留下郑大强父子3人大眼瞪小眼，心里有火，但也只能憋着，半个屁都不敢放一下。沈文还没说什么，怎么就把你们俩给吓成了哑巴，连个屁都不敢放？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养了3个闺女，现在在村子里面没有儿子的腰杆子都比我硬。爸，你少在这里站着说话不腰疼，你是没有被沈文打过，不知道厉害。你骂我们算什么本事？有本事去骂老三啊！我和老二至少还跟着你一起，老三呢，直接跑去给别人当狗了。这事不在我和阿坤，而是老三不把你这个爸当回事，他就是个反骨仔，心向着别人。就是，如果我们兄弟齐心的话，沈文能咋？我就把话放在这儿，他什么便宜也赚不到。要不是你们天天欺负老三，他怎么会这样？老爸，你这就是不讲理了，家里面的活不都是你安排的？行了行了，别说这些没用的，没一个省心的。妈，你和爸，你们带着小妹就在这边捡好了，我带着黑仔去那边礁石滩。你去那边干什么？那边风浪可不小，就在这边捡捡就好了。这边人太多了，捡不了多少，没事的，放心吧。另一边的方悠悠正在找着海货的时候，一个海浪打了过来，又感觉有人推了自己一下，吓得一屁股坐在了礁石上，还好有惊无险。等爬起来就看到了同村的大眼几人，而原本在自己身边的李佳妮不见了踪影。大眼，你们几个怎么来了？李佳妮呢？悠悠，救我！我们是有仇报仇，有怨报怨，绝对不会千年无故。我们都看到了，刚才李佳妮要推你下海。你们幼不幼稚？还以为自己是小孩子嘛？胡闹也该有个限度，用这种方式吓唬人，万一佳妮真的被浪卷走怎么办？你教训谁呢？方悠悠，你该谢谢我们。如果不是我们先下手的话，现在就是你在海里面扑腾了。再说了，他要不是不会游泳，最多就是呛几口水，吓个半死而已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
方悠悠可不敢大意，还是赶紧去水里把李佳妮拉上了岸。悠悠，我刚才差点死了。你还知道害怕？那你为什么推我？行了，等回去我再和你算账。李佳妮，你上来干什么？你上来，我们也要把你扔下去。为什么呀？我哪里得罪你们了？你是没有得罪我们，但沈文得罪我们了。沈文和我没有半点关系呀，他追求我，我从来没有答应过他，他还放我鸽子，害得我花了好多钱。你们和他有仇，我也和他有仇。李佳妮，你推我是为了沈文？你有病吧？当初还是你指使沈文欺负我，你现在和沈文不对付，找我干嘛？你装什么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和沈文的那点事。我懒得和你争辩。都别给我嚷嚷，你俩都给我去海里泡着。沈文，方悠悠，当我是傻子吗？这种把戏就别玩了。大眼几人回头看了一眼，当场就吓傻了，直接跪了下来。文哥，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错哪了？我不该对你怀恨在心，不该报复。不，你报复我，这没错。报复我曾经喜欢的女人也没错。你是错在牵连了我姑。李佳妮此刻很生气，觉得沈文是故意的，沈文是在故意用方悠悠气她。阿文，你不用内疚，虽然因为你的缘故，我被大眼他们欺负，但我不怪你。没事，你就一边待着去。李佳妮愣住，方悠悠也是一脸意外的看着沈文。行了，你们几个都滚吧。沈文也没跟几人计较，毕竟他是来捞虾的，不想耽误太多的时间。几人走后，唯独方悠悠留了下来。沈文便叫着黑仔打算下海。当过渔民的都知道，台风过后的海货是很多的，潮水还未完全退去，滩涂上早已人满为患，只有那种不要命的二愣子才会往深水区去捞海货。正所谓风浪越大，鱼越贵。沈文带着黑仔慢慢的往海里走去，海水没过腰部的时候便开始撒网，然后一人拉着一边往岸上拖。网拖起来的时候，只见网兜里有许许多多的九节虾。天哪，这么多九节虾！沈文，你可真有本事。文哥，这下又要发财了。方悠悠，你就在岸边帮我们分拣一下，黑仔跟着我占2成，我也给你2成好了。这可不好吧？我什么都没做就拿这么多，我拿1成好了。公婆俩还玩心眼子，累不累啊？有了方悠悠的加入，沈文和黑仔只需要去海里用渔网将九节虾捞起来，拖回岸上给方悠悠捡，他们就可以立刻再去捞，效率提高了很多。这可不是他运气好，而是他本身就是一个重生者，都是凭借着记忆来赶海。忙活了好一阵子，几个水桶便装得满满当当。差不多了吧？现在一网下去也就2-3斤了，估计没多少了。累不累？喝点水吧。沈文接过水壶，一口气就喝光了，一滴都没给黑仔留。这要是文哥自己的水，肯定有我的份，但大嫂的真是一滴水都不给我留啊！哥，我也渴。沈文尴尬的笑了笑，直接从桶里拿了一个九节虾丢过去。吃这个好了，能解渴。黑仔将信将疑的剥完壳，便开始吃了起来。这九节虾什么价？你不知道。不瞒你说，那天跟你一起赶海，是我第一次正经赶海。我爸前2天买过，28一斤。哎呦，你早说啊，我不渴了。淡虾是死的，要是活虾价格还能高一些。沈文心里也就有数了，活虾嘛，估计也就是30块钱出头。黑仔，想吃就吃，别客气。我真不吃哥，我一点都不渴。几人说话间，沈母也找了过来。你们怎么跑到这边来了？这边不得行用，抓到青蟹没有？那倒是没有，不过抓了很多九节虾。九节虾抓了多少？那几个水桶里都是。怎么能抓这么多的？文哥网的吗？肯定多啊。慧珍，你们怎么跑这边来了？你们一家子偷偷摸摸过来，抓到什么好货了？老天爷，九节虾咋会抓到这么多九节虾的？哎呦，这九节虾下酒可好吃。阿伦，给我拿几条尝尝。说话的人是沈老二，说着话就想伸手就去水桶里抓。想吃自己去抓。在哪抓的？就这片海。你们在海里抓的？废话，这么大的浪，万一被捡走咋办？当然是大办一场，全村吃席。哥，我也想吃席。说什么丧气话呢？不乐意听就走。二哥，你再不去看看，恐怕就赶不上他了。沈老二自然不敢下海，弯着个脸便走了。早知道我们就不找过来了，害得这么多人过来抢。阿姨，没事的，我们刚才就已经歇了。其实海里已经没有多少九节虾，我们用网捞都没捞到多少，更不要说他们连抄网都没有，只能用手去抓。姑娘，你是？让我猜猜，你是不是方悠悠？方悠悠笑着点点头。阿姨，你好，我是沈文的同学。你好，你好，我知道你。他没说我什么坏话吧？那不能，你这么好，哪有什么坏话能说的？我说阿文怎么跑这边来？你们是约好一起赶海？不是，是偶遇。偶遇啊，偶遇好，偶遇好啊！沈母满脸堆笑，拉着方悠悠的手就不撒开。看方悠悠落落大方，一点不见外地样子，更是欢喜得很。其实是这样的，
滚一边去！没看见我两坛的正欢的吗？沈文尴尬的笑了笑，干脆直接先回村，打电话把老冯叫来。老天，这么多九节虾！说实话，我干这么多年的收购摊贩，还从没一次性收到过这么多九节虾。也有死的，都挑出来了，这些死的我就不卖了，留着自己吃。打稳，这些虾我按照35块钱一斤收，我给你交个实底。这些九节虾收了，我就连夜送到县里，所以基本上不会砸手里。我到了县里一转手，少说也能卖个40、50，甚至更高。老冯也没藏着掖着，沈文点点头，他有本事把鱼从海里捞出来，但可没本事送到县里去卖，这钱就该他挣的。清点完海货后，九节虾是134斤，还有其他海鲜，零零总总的加在一起是7350元。除去其他人的分红，沈文还剩下了5000多块。一大家子吃完饭后，便有2个村民提着水桶找上门来。台风过后，总会有许多的渔民前往海滩，这正是捡海货的好时机。捡到海货的渔民会直接前往码头卖给摊贩。可奇怪的是，今天的码头额外的安静，几个摊贩站在原地，苦苦也等不来渔民的身影。真是见了鬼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我也觉得不科学啊！按照平时，早就应该来了不少人了。几名摊贩围在一起，不知道发生了何事。另一边的沈文家早已被围得水泄不通，都听说沈文直接从县城叫来一辆车，把自己的海货拉走了。城里的收购价可比码头高多了，自然都想来找他帮忙。阿文啊，你看我这里有些清闲，能不能叫你那个朋友把我的也收了？都是乡里乡亲的，大家七嘴八舌，都想找沈文帮忙。各位，不是我不帮你们，是我那个朋友收不了那么多，他那里也就是一个小摊子，各位还是去码头卖好了。眼看沈文这么说，大伙都议论纷纷，打起了感情牌。阿文啊，都一个村的，能帮就帮一下好了。爸，这真不能开这个口子啊！这要是我喊镇上摊贩来村里，还收村民的货，那码头的摊贩会怎么想？觉得我是在抢他们生意。爸没想那么多，你考虑的是很周全。好了，各位请回吧，恕我无能为力。吃了闭门羹的村民没办法，又只能来到码头。几个摊贩也知道了事情的经过。听说了吗？阿文找了镇上摊贩直接来家里收货。真的假的？他面子那么大的？废话，你以为人家在外面是白混的？那价格肯定不低吧？不知道，我估摸着肯定比码头的高。不过这小子还算厚道，没有帮其他村民的一起收了。老林啊，听说沈文和你侄女方悠悠一起抓了很多九节虾，说是有好几百斤，那可不少啊。九节虾多好卖啊，转手少说能赚4位数。可惜啊，咱没这发财的命。等我回去就找方悠悠聊聊，看看到底是怎么个事。刚吃过饭的沈文便接到了姐夫的电话，说是渔船的手续办好了，明天就能开过来。你小子，什么事把你高兴成这样？我跟你说，你可千万别跟人说，我买的渔船明天就能开回来了。就这么几天的功夫，你连渔船的钱都挣够了。我说你怎么神神秘秘的？你可真有本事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沈文带着黑仔早早就等在了码头。半晌过后，姐姐和姐夫就开着渔船来到了码头。阿文，等多久了？没等多久，这不是买渔船了吗？心里面高兴。咱们回家再说。家里人都还没起床，我俩就赶紧跑了出来，不然免不了要被唠叨一顿。沈秀吐槽起她的婆婆，那是一点也不客气。这次他们2口子拿钱入股过来和沈文干，算是捅了家里的马蜂窝。婆婆骂得很难听，还说她没安好心，要祸害苏家，直接就逼着他们要求分家。沈文都看在眼里，他知道姐夫其实是最难的，一边是老婆，一边是爹妈，两头不讨好，两头都受气。在这样的环境下，夫妻感情再好也不行啊。姐夫，这台风天过后赶海，抓了不少海鲜吧？那是，还抓了条大海鲈鱼，5、6斤重。还好意思说，那鱼最后没买成，进了苏家人的肚子。不是分家了吗？分家不分灶。昨天轮到我们做饭，他妈说要吃鱼，就把那条鱼给炖了。等我回家，就剩下一截鱼尾巴，真是气死人了。还这样啊？住在一起，好歹也该分灶吧？这不是分家的突然吗？以后就另外起灶。亲，咱自己吃自己的，而且家里分了地基，等有了钱就建房子，到时候搬出来，关上门，咱自己过自己的日子。沈文心里面压力也蛮大的，姐姐姐夫把身家都赌在自己身上了，这回可有得忙了。次日一大早，沈母便早早准备好了东西，一尊妈祖娘娘的雕像，一个香炉，2根蜡烛。阿文，渔船的钱你拿的大头，作为渔船主，你来上头炷香。阿文，你会不会？放心吧，举头3尺有神明，妈祖娘娘显神灵，保佑我们一大家子平平安安，收获满满。许愿过后的沈文还不忘磕几个头，看得一旁的沈秀目瞪口呆。这小子是真的长大了，以前只会拜关二爷。举行完仪式后，沈文带着黑仔来小卖部买了不少的物资，准备出海用。
文哥，咱们不是当天就回来了吗？买这么多东西干什么？你知不知道守岛人？听村里人说，那些民兵驻守在岛上，条件非常的艰苦。对，咱们这不是要出海，万一路过的话，送点物资上去。黑仔虽然在心里犯嘀咕，不明白干啥要送东西给那些民兵，但他并没有多说什么。其时已到，准备出发。坐好，我们出发了。通常渔民每次开船出海都是去打鱼，可这货偏偏也不下网，而是让开船的姐夫把船开向一个远方的无人小岛。船上的小弟和姐夫都非常不理解。阿文啊，我们去岛上干嘛？就是文哥，我们不下网吗？不着急下，不知道你们听说过守岛人没有？我和你姐经常出海，倒是知道。我也听村里的人说过，就觉得这守岛人挺牛掰的，一个人孤零零的在海上守着一座岛。可这跟咱们有什么关系？守岛人守着岛，看护着灯塔，帮了咱们很大的忙。说起来，咱们渔民都算是受过他的恩惠，但我还真没听过谁去岛上看过守岛人。阿文，你可以呀，我和你姐就没你这格局。咱出来混的嘛，讲究这个，咱们先上岛再说。姐夫，你开快点啊！这船只是人家让咱们试航一下，别给人搞坏了，到时候加价卖给我们。这倒是，还是姐夫考虑的周全。行驶了几个小时后，几人来到了一个小岛上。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恐怕连只苍蝇都是公的。把你在老文那里买的物资都拿上，我们去拜会拜会。这么多东西都是送人家的，这地方来一趟不容易，物资匮乏，拜会人家总不能空手来吧？哥你可真大方，这么多物资就这样白白送人。几人顺着小路走了一会，便遇到了守岛人老谭。你们来岛上做什么？沈文和老谭说明了来意。上一世他孤苦伶仃的一个人，老谭也给过他一些恩惠。在岛上最不缺的就是海鲜，老谭做了满满一大桌海鲜招呼几人。你们实在是太客气了，来就来呗，还带这么多礼物。来做客嘛，总不好空着手。不瞒你们说，受台风的影响，本来这物资几天前就应该到了，我这都快断水了，你们可真是及时雨啊！客气了，我是由衷的佩服你们这些守岛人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会经常来这边作业。到时候你缺什么物资，尽管给我说，我给你带，前提是你愿意让我随时登岛。真的，要是这，我真不和你客气。至于这岛，你随便登，我还巴不得有人来能说说话。行，那咱们就说定了。我看这岛上海货挺多的，我们来赶海，顺便帮你把要的物资送来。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你们也知道，这岛上石多泥少的，你们要是方便，就给我带点泥土和淡水，我想种点蔬菜。沈文一口便答应了下来。吃过饭后，老谭就带着几人溜达了一圈，一边介绍一边拿着望远镜观察鱼群。这是老谭多年的习惯，吃过饭后会观测一下周围，还真发现了鱼群。怎么样，有什么发现没？你们运气不错啊，那鱼群我看了，应该是海浪鱼群在捕食，一时半会不会散，你们抓点紧，肯定能有收获。沈文接过望远镜看了看，也是一脸的兴奋。太好了，那我们就先去捕鱼了，下次见。告别了老谭，几人便开船向着鱼群的方向驶去。文哥，还是你聪明，我们送了那么多礼，这钱没白花。阿文，你从一开始找老谭，是不是就想到老谭会帮咱们找鱼群？那倒是没有，我就是想着咱们和老谭搞好关系，以后可以来岛上赶海，这算是意外之喜。老谭守岛这么多年，10几年如一日，每天都观测，对于鱼情的掌握肯定比咱们强很多，恐怕没有谁比他更了解大海里了。那以后有老谭帮咱们，想不发财都难啊！原本拿这么多礼，我还有些舍不得，现在看看，可太值了。随着渔船的靠近，一条小飞鱼突然就撞上了黑仔。哎呦，这鱼怎么还会飞啊？这叫飞鱼，偶尔会有鱼从海里飞出去，落在渔船上。快趴下！沈文话音刚落，一群密密麻麻的小飞鱼像雨点一样落在了船上，三个人只能抱着头规避伤害。没一会功夫，甲板上就堆成了小山。我的个乖乖，这是妈祖娘娘显灵了，这都还没下网呢，这船都满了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姐夫，这些飞鱼是什么价格？飞鱼的价格倒是不高，差不多1块钱1斤，有的高点能给到1块多，不过再便宜，这么多的飞鱼也能挣到几千块了。啥也没干就收获了那么多飞鱼，这钱挣的可太轻松了！再来，再来，别停啊！你搁这儿许愿呢？哥，没准有用呢。船也装不下了。这倒是，这次就算了，咱们就直接回码头吧。几人刚下码头，收鱼的摊贩就围了过来，看见满满一船的飞鱼，人都傻了。干了这么多年摊贩，第一次看到有人抓了那么多飞鱼回来。可不是，听说是飞鱼群飞到了渔船上，真的假的？甭管真的假的，这一船的飞鱼能卖不少钱。
阿文这运气太好了，赶海钓鱼出海，要是早些年不瞎混，没准老沈家连楼房都建起来了。除了看热闹的路人，几名摊贩都围在一起。这一船的飞鱼，大家都想捞一笔。不过沈文没打算在码头卖。几人正在商讨的时候，方悠悠也来到了码头。沈文，你怎么来了？今天晚霞很漂亮，我来码头拍照片，正好遇到。那挺巧的。我听有些人议论你抓那么多飞鱼可能卖不掉，要不要我帮你问问？不用，我没打算在码头卖。你还有胶卷不？那给我拍2张，这第一次出海，留张照片纪念一下。行，我在船上给你拍几张，再到码头上拍几张。说完，两人便上船拍照去了。老林啊，方悠悠不是你侄女吗？我看她跟沈文关系不错，要不你让她帮你问问，便宜点给你。我看沈文不想卖给我们，我这个侄女胳膊肘往外拐，不知道她能不能听我的。那可不一定，你试试呗。拍完照后，方林便把方悠悠叫到了一边，说明了来意。我也不知道他会不会答应，我帮你问问好了。你叔想收我的飞鱼，可以啊，你告诉他2块钱1斤，你问问他愿不愿意收，要低于这个价就不用谈了。我看他就是存心的，哪有这个价，我最多给1块5。那就没办法了。他明知道我不可能接受，所以才故意报的这个价格。叔，人家本来也没有要找你的意思，是你让我问，人家给了报价，你又说没诚意。你既然愿意给1块5，我估计就算2块钱，你还是有得赚。要我说，你就该答应下来，先促成第一次合作，有了基础，生意才能源源不断的来嘛。你还教训起叔了？叔做生意多少年，还用得着你指手画脚？行，算我多嘴。方悠悠说完便扭头走开。这价也太高了吧？他就没想把货卖给我。你怎么得罪他了？现在禁渔，你们知道吧？很多渔具是不让用的，比如抛网、粘网、拖网，那都不让用，知道吧？几名摊贩的眼睛顿时亮了起来。要是很值钱的鱼货，这么大的量，我还真不一定有把握。但这些飞鱼我直接就可以送到加工厂里。什么价？1块8，我这多少得挣点。那就成交。清点过后，一共卖了4688元。好家伙，这一天挣了快5000块，比我1年挣的还多。不得了，真是不得了。听说是妈祖娘娘显灵，明天我得去好好拜拜。这一趟下来，除去分红，净赚了3000多块。都知道沈文赚了很多钱，以前跟着他混的几个小弟都来家里帮忙盖房子，沈文也没拒绝，能带着他们走正道也不错。一大清早，沈文就被村委会的大喇叭给叫醒了。喂，沈文，村委有你的电话，听到后速来村委，10万火急，立刻赶来。哥，这是出什么事了？不知道，我这就过去，等我回来再说。要不要让你爸跟你去？不用，你们在家等着就行。阿文来得挺快啊，是你姐和你姐夫打来的，说是渔船出问题了，你快接电话吧。我是沈文。阿文，渔船昨天晚上被渔船主连夜开到了我们镇码头，现在带着一帮人找到我家要赔偿。出什么事了？那个渔船主说发动机泡了海水，是报废的，一口咬定就是咱们世行导致发动机泡了海水。我姐夫和他们理论，还被打了。我们回来的时候都好好的啊，没什么问题。我姐夫去看了，发动机都跟之前的不一样，差太多了。这不明摆着诈骗吗？你们待在家里就行，我过去看看。哥，我跟你去。不用，我自有主意。沈文出门后直接来到了小卖部。出什么事了？要别人问，沈文懒得说，但老文问，他就没遮掩，把情况简单说了说。既然你说这人在道上混，他不认识你，咱也不是什么大佬，他不认识我很正常。那你怎么认识他的？这个乔大志上次喝酒，酒桌上人挺多，那肥头大耳跟猪一样。他招惹你，算是踢到铁板了，打算怎么处理？先拿到证据再说。我要借你的摩托车用一下。你随时用都行。顺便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谁能想象，在90年代，2万块钱就能买下3000多平的土地？只因这是海边的一块盐碱地，村委会的人都以为遇到了个傻大户，殊不知他们现在笑得有多开心，将来就有多后悔。盐碱地那边的宅基地，我拿下了5亩。什么价？2万。沈文在心里计算着，5亩差不多是3333平方，1平方才7块钱。和后世开发出民宿产生的价值来比，这简直比白菜价还要白菜价。你这大手笔啊！还好啦，就算是赔了，也不至于伤筋动骨。要不说有钱的人赚钱很容易，对寻常人家来说，需要赌上所有，甚至亏了可能一辈子都翻不了身。但能把握住机会的寥寥无几。你打算要多少？黑仔和我还有你，咱们3家平分，咋样？
1000多平，你也打算囤地？我自己住，1000多平建个别墅，也就宽敞点。阿文，你现在眼界可以呀，说话的口气很像是那些城里老板。这还不都是沾了你老小子的光？骑上老文的摩托车，沈文马不停蹄的就找到了方悠悠。看你火急火燎的，出什么事了？沈文把事情的经过大概说了下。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拍照的时候应该是拍到发动机的。拍到那就最好，我们赶紧去把照片洗出来。老乔，你打算要多少钱？我船上的发动机少说要1万把块的，让他们赔偿个1万块，不过分吧？不过分，不过分！你这家伙真是大大的良心啊！少在这阴阳怪气老子，等拿到钱，不会让兄弟们白忙活。老乔，将就，啥也不说了，哥们一定帮你把这事办得明明白白、漂漂亮亮。这是稳当吧？放心，泡了水的发动机就在船上，就算是条子来了，也得给我做主。我要1万块，那是私了的价格。要是报警，可就不光是拿1万块那么简单了。老乔，你好好的买卖不做，怎么干起这勾当了？别干个1、2次，把自己名声给毁了。这是吧？还真不是我的主意。我有个远亲外甥，这几天跑我这边来耍，我一琢磨有点道理。你那远亲外甥可不是什么好人呐。去问问，还特么的要等多久？这渔船和我们没关系，是我家老三和他媳妇买的，他们有钱，等他们回来。院子里围了不少看热闹的村民，都在那指指点点等着吃瓜呢。阿文，你可算是老了。大姐，这事我来处理就行，我已经拿到了决定性的证据。家里还好吧？那些混蛋就是想要钱，我已经和你姐夫说，先让你姐夫虚以为意，先稳住那些混蛋。我们先去村委会。来到村委会后，沈文便拿出了照片，把情况做了说明。既然这样，那直接报警好了。这事不能就这么算了。那你想怎么样？我来是想向村里借几个人，不用做什么，只要守着门，别让人跑了就行。就这，其他的我一个人就能搞定。既然事情是这样，那咱得出面，不能让外人这么欺负咱们村的。阿文，这些人狮子大开口，要1万的赔偿款，逼着我写欠条。你们要再不来，我这欠条都快要写好了。打这么狠？不是，之前的已经消肿。刚才我气不过，忍不住和他们理论了几句。爸妈、哥嫂，看着你被打，也没露面。苏前进没吭声，情况显而易见，这是一点也不愿意管他们夫妻俩的死活。沈文一脸的不屑，看着龙哥，又看向乔大志。之前我姐夫给了2000块钱，这钱你们今天带来了吗？我操，小子，你他妈太牛逼了！别的不说，就你这胆子，我是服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不能理解沈文是怎么敢这么问话的。难道不想赔偿，还打算把给的钱要回去？小子，我也就明着告诉你，钱我还真带了，有能耐你他妈的就拿走。哼！我操，小子，你找死，给我干他！哼！龙哥，怎么办？打不过啊，这小子太他妈强了！报警，必须报警！大伙都看到了，他先动手的。小子，你有本事就打死我，不然这钱不管怎么着还是得赔。就在这时，苏老太出来了。沈文，你想干什么？你祸害了你家，还想来祸害我们家吗？要打人你就滚出去打！这事情是你们姐弟俩惹出来的，打生打死你们自己去解决，别牵连家里。爸妈，你们怎么？你闭嘴！你还有脸说话？胳膊肘只知道往外拐的东西，当初家里拦着不让你入股，你不听，怎么着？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你这个耳朵里只听得见你媳妇的话，不听爹娘的，所以出事了吧？惹出这么大的事情，你们要死，死外面，还连累家里。苏老头和苏老太完全就是怕对方日后报复，急于撇清关系。你们要处理不了，那就报警。对对对，报警报警！现在已经是法治社会了，还打打杀杀的，真当自己是古惑仔呢？好，那就报警，让警察来主持公道。没一会功夫，几名警察就来到了现场，他把几人给暴揍了一顿。等警察上门以后，几人愣是不承认被人打的。原来就在刚刚，沈文拿出照片，正是他跟渔船的合影，还有发动机都看得清清楚楚。乔大志自知理亏，已经构成了敲诈勒索，不敢吐露实情。我再问你们一遍，到底是谁打的你们？警察同志，是我们自己摔的。你当我是3岁小孩吗？3个人都摔得鼻青脸肿。警察同志，我们3人有个癖好，没事的时候就喜欢斗地主，输了的就要挨打，我们就是娱乐娱乐。你们这个癖好还真是独特啊！行了，有什么事都跟我回所里去说吧。去到派出所后，问了半天也问不出个所以然，警察也很无奈，只好把几人都给放了。沈文也没告发敲诈勒索的事。阿文，这事就这么算了？自然不能算了。乔大志这个人喜欢贪点小财，但是也不至于张口就敢要1万块钱。回头没事你帮我盯着点。
没问题，不过以后又得重新找渔船了。没事，不行，暂时就先租别人的船用几天。回到村子的沈文第一时间就找到了老文。行，渔船的事我帮你打听打听，包在我身上。对了，还有一件事，我听说李安全有个远房亲戚，专门帮人偷渡的，你帮我问问，不要告诉别人。老文一听事情的来龙去脉，一口便答应了下来。小卖铺人多嘴杂，正是收集小道消息的好地方。没事了就好，就是便宜了那几个挨千刀的。事情倒是处理好了，接下来找艘渔船就行。就是可怜了姐夫和姐姐。这一家人也真是的，遇到事情就不管儿女的死活。你姐是嫁过去的，不帮也就算了，自己的儿子也这样对待。现在姐姐和姐夫都和他们闹掰了，所以我打算把姐姐和姐夫一家子都接过来，回头先给他们找个房子。你姐姐这些年总算没白疼你。隔天市场的老冯便找到沈文，告诉他有渔船的消息，并约上了方悠悠的父亲。悠悠他舅舅明天要出海，县里来了个老板，包船出海的，就带了个马子，船上空位有不少。你要去的话，明天一早9点钟去码头等着。那么晚？那指望人家老板凌晨出海吗？那去哪里？这个是悠悠他舅舅来定。那我知道了。你今天着急忙慌的找来，事情圆满解决了。沈文把情况简单说了说。还能碰上这事，你这运气说好也好，说差也是够差的。谁说不是呢？还好方悠悠拍了照片，这才救了我，这算是救命之恩。所以呢？没什么，就是想好好谢谢他。我会替你转达的。行了，咱喝酒，来，先干一个。几瓶酒下去，老方就和沈文勾肩搭背起来。我说你小子人其实不错，这样我叫你老弟，你叫我老哥，这不太好吧？这有啥不好？酒桌上无父子。那就依你好了，方老哥。这岂不是文哥变成了大嫂的叔叔？感觉有点不对啊。沈老弟，我女儿是要考大学的，她的梦想是要周游全世界，没准以后还要留学海外。你们不一样，说实话，我觉得你小子是真不错，人勤快，脑子活，会来事，但就是和我女儿太不搭了。你一个渔民，说难听点，就只能在这1亩3分地活动了。我说方老哥啊，既然悠悠有这么大的志向，那咱家有那么多钱支持他追求梦想吗？我这天起早贪黑的，不就是为了这？就是悠悠他妈前些年身体不好，花光了积蓄。上一世方悠悠惨死，沈文内疚了一辈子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沈文还是很想托举方悠悠过上更好的人生。第二天早上就要出海，沈文又让黑仔去小卖铺买了许多的物资，沈母也准备了一些土特产。阿文，家里一共就这些鸡蛋，有个20来个，我全煮了，你带去。我们下午就回来，不用带那么多。你们自己吃，也带着给守岛人吃。上次那一船飞鱼都是人家帮忙才抓到，这么大的人情，咱得想着还。不用了妈，我买了很多东西了。哥，你笨死了，那些买的柴米呀，哪有这次加土鸡蛋显得出心意？你看看，还没你小妹懂得多。你这小丫头，哥哥受教了，你这书没白念啊。一大清早，沈文便带着姐夫和黑仔等在了码头。沈文说：“我来介绍吧，这就是沈文。沈文，这是我叔。”一个穿着不错的男人站在了方悠悠的旁边，后面还有一个看着就很有钱的人，旁边还站着个大长腿美女。看来后面那位就是包船的老板了。黑仔哪见过这么漂亮的女人，哈喇子都快流出来了。别人都是包船打鱼，可这货是包船谈恋爱，旁边还有一个大美女，这让跟着出海的3个渔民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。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夏老板夏总，渔船就是他包的。夏总好，多谢你带我们出海。钟老板和我说了，我倒是没什么意见，不过我这一趟没打算跑太远。为了登上无人岛，沈文开启了他的忽悠模式。夏总，你要是冲着钓大鱼去的，那跑得越远，鱼就越大。而且我不是吹牛，我那朋友对附近的鱼情很了解，他帮忙指点一下，保准你满载而归。真的假的？有那么厉害？沈文说着便介绍起了守岛人的故事，还有他了解的资源。据说啊，远一点的地方能钓到一些深海的鱼，吃了对男人挺好的。那还等什么？走着。在前往无人岛的途中，沈文的侃侃而谈让2位老板都透露出欣赏的目光，一旁的美女更是不自主地夹紧了双腿。来到无人岛后，老谭出来迎接了他们，并给他们指出了哪些地方的鱼情好。沈文3人则留在了岛上，并约定好回去的时间。这个小兄弟人不错啊，年纪不大，交友很广泛嘛，海里都有朋友，有机会好好认识一下，可以去我那大展拳脚。最主要是长得也帅，就跟博主一样。还是和之前一样，送了许多的物资，老谭热情地招待了几位。之前你们开着船，刚好又发现了鱼群，这回你们都没船，我带你们去海边弄点海货好了。那就先谢谢老哥了。旁边倒是还有几个无人的小岛，要是你们能在这里留一晚上，我倒是可以带你们去弄点好东西。
什么好东西？常见的海鲜都有，还有一些贵的，土龙这些。土龙都能抓到，那可值不少钱啊。那等见了钟老板问问吧，只要钟老板明天还出海，再来接我们就行。在老谭的带领下，在一片礁石滩，几人捡了许多的本港小鲍鱼，还有一些其他的渔获。谭老哥，这些小鲍鱼在外面可不便宜，多吃点这个能滋补身体。可惜潮水上来了，不然肯定能抓一桶。下次你们等大潮的时候来，你们要是来不了的话，那我就自己赶海抓了以后晒干了，到时候你们来了就可以直接带走。谭老哥，你平时就没抓点自己卖吗？嗨，别提了，之前抓了不少海鲜，让过路的渔船给带回去，要么就是一去不复返的，要么就是压价压到狗粮都不够买的，我也就是自己捡点吃。现在的世道人实在是太坏了，这些人心比我脸都黑。后来我也学聪明了，就用海鲜和他们换一些物资，总好过被人坑。收拾好渔获，老谭便送几人便来到岸边等着。靓仔，你们没人跟着去钓鱼，亏大发了。猜猜我钓到了什么？猜我肯定是猜不到的，但先恭喜夏总今天玩得高兴吧。你小子是真会说话，我那厂子里面还缺一个跑市场的，你过去肯定能当销冠，只要干得好，1年我就给你升经理。夏总，不是我妄自菲薄，我这人就初中文化，赶海钓鱼交朋友我是没问题，但要说做生意，我是8窍通了7窍，1窍不通啊。其实做生意和交朋友差不多，我怕把你厂子干黄了，到时候我可赔不起。夏老板看他这么说，也就不再坚持，还是递上了名片，又看了看几人的渔获。好家伙，我们只是钓了几条石雕，你们这些小鲍鱼市场上都很少见。钟老板也是个聪明人，知道夏老板需要，直接就开门见山了。阿文，你这些卖不卖啊？咱是渔民，搞了海鲜肯定是要卖钱的。您看得多少钱？这些鲍鱼都比较小，价格没那么高，市场价差不多150一斤，我要个5斤左右。咱们是朋友，那有朋友价格，我160一斤来收。成交。老谭也是很吃惊，没想到小鲍鱼能那么值钱，这么些年都不知道吃了几万了。我跟你说，这些可都是靓货。虽然说得很小声，沈文可是一字不落的听进去了。有钱人玩的真花，以后我也得多挣点钱。梁哥，是这样，我朋友今天约我明天早上去赶海，这一来一回太折腾，所以我想要留一晚上。你的意思是，我想你明天来一趟。行，明天下午我专门跑一趟，我包船，用不着，到时候你付我个邮费就行。那就多谢了。得知几人留下来的老谭自然是很高兴，还是做了一大桌海鲜。几十年守着一个岛，能有人来自然很开心。一大清早，老谭便划着小船带着几人驶向了大海。对于一个渔民来说，掌握渔情非常的重要，而身为一个守岛人，几十年如一日守着荒岛，对渔情可是再熟悉不过了。在老谭的带领下，几人划着小船很快就来到了另一个小岛。附近的岛屿都不算少，什么岛上什么海货多，老谭可是再熟悉不过了。没一会功夫，几人就来到了一片滩涂地。这边的滩涂地有不少的土龙，我时常来抓了炖汤喝。土龙都有，我从小到大还从来没吃过呢，听说还是大补，那我一会得多抓点。对于黑仔这样的手艺人来说，可是太需要了。就找类型的洞口，一抓一个准，稍微挖一下，洞里的土龙受惊会逃窜，这时候千万不要慌，观察土龙的动向，继续挖。说完，老谭拿起铲子便开始挖起来。挖了几下，老谭便伸手去抓，一条土龙就被他拎了出来。还有一种方法呢，便是用钩子。说完，老谭便开始了讲解起来。老文，给我拿2条红梅，记在沈文账上。你买香烟记阿文账上干什么？今天我不上工，在他家帮忙，烟没了，我跑个腿而已，没道理我还得垫钱吧？那行。他知道刘强和沈老三家的关系好，刘强也是个厚道人，不至于为了2条烟而编瞎话。你见了阿文，让他有空来找我一趟。啥事？你告诉他就行，他知道是什么事情。神神秘秘的，阿文出海了，昨天晚上没有回来。没事，等他回来的时候，你见到他记得说一声。在老谭的带领下，几人都有了不少的收获。回到营房的沈文，让老文帮忙联系钟老板和家里。阿文，你身边没什么人吧？没人，怎么了？你不是让我打听张秀文的亲戚，我还真打听出来了。张秀文有个表哥在白沙镇，叫乔大志，那家伙干的活是安排偷渡跑路的。李安全和李波兄弟的，我怀疑就是被张秀文送到了乔大志那边。本来我是想帮你再打听打听的，但怕被人察觉。行，我知道了，老文，谢了。后面的事情你就别管，我自己会处理。改天记得请我喝酒。没问题，我下午就到家。这么说来，
乔大志用破发动机找麻烦，是李安全知道我买渔船，所以才撺掇乔大志这么搞。李安全啊，李安全，你已有取死之道。文哥，老谭把他的土龙全部装我们这里了。老谭，你这是干嘛？你抓的土龙算你自己的，不用混在一起。这次出海是老谭带路，老谭的渔船自然该老谭多拿些，他负责售卖也是30%，姐夫苏前进和黑仔是2%。没必要，好几百块钱的事，怎么没必要？咱是朋友，谈钱没意思啊。阿文，要不是你来，我抓了土龙就是自个吃，晒干了还发霉。对我来说，这些土龙海鲜啊，还没米面值钱。话不能这么说，现在我不是来了，以后你抓的海鲜我都可以帮你卖，你带着我们赶海，咱就算是合伙。这可不是几毛钱几块钱，不计较也无所谓，但这可是几十上百，这么糊里糊涂的，早晚是要出大问题的。阿文，我明白你是什么意思，我守着岛，不能随便离开，也没有门路，即便是守着金山银山也白搭，补给不及时了还要挨饿。阿文，我和你谈感情，你要非跟我谈钱的话，那以后咱还是别来往，你们也别来岛上了。行，那就这，等下次来，我尽可能多的带泥土来。除了这个，你还需要什么？我看你身上有湿疹，有药吗？没有，老毛病了，就是痒痒的难受，其他倒也没啥。你要是能买得到，就给我买点，还要斧头、绳子、锯子、铁锹这些。这趟回去，恐怕下次得过几天，渔船还没着陆，我得去县里船厂看看。那就等大潮的时候来。行，那就说好了。闲聊了一会，老谭把几人送到了岸边，钟老板也准时的接到了几人。钟老板，还顺利吧？现在不是后事，无论是陆地上还是海上，不能说不安全，只能说有点乱。还算顺利，这一趟有没有什么好收获？你要不自己看看？钟老板拉着袋口瞅了瞅，卧槽，土龙啊！你们居然挖到了土龙，怪不得你们要留宿一晚上，是为了抓这好货啊！好家伙，你们这是真没少整啊！这么多海鲜，发财了啊！原本他以为沈文拒绝下西洋的招揽是没见过世面，不清楚这是个多好的机会，现在他有些动摇了。也就是运气好，正好我这2天腰酸，等会卖我一条。土龙太贵了。沈文掏出100块钱，又抓了一条土龙，有1斤出头，扔到船上的桶里，算是付了钟良来回的船资。等会我问问土龙什么行情。问什么问啊？100是船资，这土龙是我送你的。不合适，这么贵，以后不想做我的生意了。那不是，那就收着。行行行，没准以后都是一家人。几人刚靠岸，几名穿制服的人早就等在了岸边，是执法局的人。有人怀疑你们非法使用违规的渔具，请所有人员下来接受检查。出海打鱼的渔民最害怕的就是遇到执法局的人，因为有很多人都会违规使用一些渔具。有人举报你们违规使用渔具，谁？你管是谁？现在交代你们的问题。我们没有。有没有？我们得上船搜查过才知道。凭什么？你们想搜就搜啊？你们有搜查证吗？阿文，算了，让他们搜好了。今天出海本来就只是去接沈文的，所以钟老板也没带任何的渔具。旁边的几个鱼贩子都在等着看热闹。很快，到船上搜查的执法人员便回来了。这是一艘钓鱼船，没有任何违规渔具，也没有使用痕迹。你们这些海货怎么来的？运气好，天上掉下来的，行不行？你怎么说话的？我们是奉公执法。阿文，算了算了，没查到什么违规的渔具，执法人员便离开了。钟老板，你也太好说话了，无凭无据就让搜一番，以后难免会打交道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这叫什么事？查违规渔具，居然查到了我的渔船。钟老板，不瞒着你，这事可能是针对我。你有怀疑的对象，我还得想办法确认。确认以后呢？这还用说？弄死他丫的！就你这火气，还是别吃土龙了，得泻火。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，常联系啊。回到村子的沈文就来到小卖铺，就跟老文说了下这个事，又送了一条土龙给他。哎呀，土龙啊，这可稀罕，前2天搬货扭了腰，正贴着膏药呢，我就不跟你客气了。本来就是送给你的，一会摩托车借我一下，我先打个电话。沈文带上海货，骑着摩托车直接来到了市场。这次又有什么好货？谁同理，自己看。卧槽，土龙啊，无人岛抓的。托朋友的福，他对海岛资源比较了解。你小子走哪都吃得开。全部都过完秤后，这一趟的海货一共卖了快6000块钱，加上昨天夏老板买的，又是7000多进账。怎么样，又没少挣吧？一般般，也就卖了7000多块。好家伙，2天挣别人2年的钱，运气好罢了。回到家的沈文拿了许多的小鲍鱼和几条土龙，让老妈去做一顿饭。儿子，
这是挣了多少钱啊？小鲍鱼、土龙，我们要吃这个。那么贵，谁舍得吃啊？有的是，猜猜这次挣了多少钱？我知道，哥哥挣了这个。小妹伸出了5个手指头。这是多少啊？哥哥肯定挣了50块。才50块，妹妹也太小看哥哥了啊。那就100块，哥哥是最厉害的。爸爸1个月才几百块钱，哥哥2天就挣了100。沈文把钱全部都拿出来给了沈母。这么多？这7000多块钱，姐夫和黑仔一人2成，地方是老谭带我们去的，多1成，我负责销售，多拿1成。沈老三和沈母点点头，没有异议。尤其是老谭的这一部分，甭管老谭怎么想，他是不能让老谭吃了亏，不然他心里面也过不去自己的这一关。妈现在家里面有多少钱？我记得老清楚了，一共是39545块钱。你舅舅借了5000，还有黑仔的5800。抛开这些，咱自家的钱是28745块，加上你这挣的，也过3万了。沈老三一脸的吃惊，钱的事情都是沈母在管，有多少他还真不是很清楚。好家伙，咱家啥时候这么富裕过？咱儿子1个月顶你挣10年了，你给我今晚守夜。乔大志，你这次要是帮忙，我记你一辈子，钱我也会不少1分的给你。你要是不帮忙的话，到时候安全被抓，你也脱不了干系。你这是威胁我？我是在告诉你利弊。舅舅啊，你也见识到了沈文的手段，要是让他知道我就是您的远亲外甥，我一定死定了。我不能被抓，现在黑白两道已经没有我的容身之地，我必须要跑路。舅舅，现在只有你能救我。有没有那么夸张啊？你特马一个小瘪三，还黑白两道，就也算是半个道上的，也刚从局子里面出来。我说实话，你犯的这个事儿并不算重，没准罚了钱就能了事，严重了点，最多也就是蹲一段时间的局子。我死都不愿意蹲局子，要是留了案底，我还怎么找媳妇儿？反正现在也只是怀疑安全，并没有确凿的证据，只要抓不着他，就定不了罪。等过些年，风头过去了，安全在外面混出头，就能风风光光的回家。对，过段时间，我私底下找养殖场的人赔偿，风头一过，到时候就说是出去打工了。行，我尽快送你们兄弟俩离开。他们鬼鬼祟祟的，这是要干嘛？安文，这是要干嘛？这几天也不出海，我弄几个蟹笼，去红树林那边看看能不能抓到一些青蟹。安文，我跟你说个事，昨天晚上。阿文，你们做这么多蟹笼干什么？这几天也不出海，我打算多去红树林那边下笼子。做这么多地笼，哪有那么多螃蟹啊？没事，多下一些，无非就辛苦点罢了。之所以做这么多的地笼，是因为上一世专门有人发家致富了。妹妹，你干嘛呢？不吃棒棒糖了？哥哥，棒棒糖可甜了，螃蟹肯定也爱吃。哈哈，那哥哥就拿着你的棒棒糖去给妹妹抓螃蟹去了。好耶，好耶！几人拿着蟹笼来到了红树林，把装有诱饵的蟹笼丢到浅滩里，再把绳子绑到树上，做好一切后，隔天便可以来取。黑仔在回家的路上，刚好遇到了沈小军几人，是沈文的侄子，之前都是跟着沈文混的，现在在沈文家帮忙盖房子。小黑哥，我跟你说个事。什么事？我们知道举报文书的人了。快说，是谁？就是上西村的大眼他们几个。果然是这小子，上次被文哥揍了一顿，还不长记性。小黑哥，我们要不要去弄他？等我明天跟文哥说一声，听文哥的。金哥，要不还是等文书安排好了。哥几个，我们做小弟的就是要为大哥分忧，更何况他还是我叔，这么一点小事，何必等我叔安排，我们自己就搞定了。说的也是，这种事情哪用得着文书出手？走，咱们直接去找大眼他们。一大清早，沈文和姐夫就来到了红树林，黑仔早已经等在这里。黑仔，你怎么来这么早？我也是刚到一回。那你怎么不去收蟹笼啊？我想着文哥运气好，还是等文哥来收好了。哪有你们说的那么邪乎？没事，你去收啊。那我就试试。说完，黑仔便走过去，拉起了第一个蟹笼。蟹笼里面什么都没有，就连饵料都是原封不动。黑仔尴尬的笑了笑。没事，再看看其他的。文哥，要不还是你来吧，一共才15个蟹笼，一下就空了2个。没事，姐夫你试试呗。阿文，还是你来好了，我感觉我们运气都不好。好吧，我来就我来，说不定是空军呢。沈文过去就拉起了一个蟹笼，有2只青蟹。好家伙，个头还不小。我就说嘛，文哥，还是你运气好。沈文又拉起了一个蟹笼，是空的。你看吧，这下空了，哪有那么邪乎？一块收吧。在收蟹笼的时候，黑仔把大眼他们举报的事情告诉了沈文。
我早就猜到了是他，不过他可没那么大胆子，背后会不会有人拱火可不一定。黑仔在收蟹笼的时候，一根绳子飘到了脚下，这好像不是我们的绳子啊，说不定从哪飘来的，拉起来看看。好重啊！好家伙，这么多的青蟹，还有兰花蟹，起码10几个。可以啊，黑仔，你这运气逆天了，记你一功，给你个口头奖励。文哥，我能帮上忙就行，听你夸我一句，比啥都强。我好歹是当姐夫的，总不好也这么狗腿吧？加上地笼里面的螃蟹，一共抓了20几斤螃蟹。沈文第一时间就到村子借了摩托车，去市场把螃蟹给卖了。这一趟又进账了1000多块，又去了船厂把新渔船给订了下来。6万块钱，这么多，老天爷啊！阿文，可是咱们没有那么多钱啊。渔船还有一段时间，差不多5个月的时间才能做好。这段时间把这些钱挣够，我想应该没什么问题。阿文，还是和之前一样，我入股10%，就是这钱。你们别借钱了，这不是还有5个月才交付尾款，到时候你和黑仔入股的钱就从里面扣。那这船你自己完全也可以买下来。姐夫，一个好汉3个帮，在这海上没人能单打独斗，要没你们入伙，我一个人肯定不行。沈母也都表示赞同，毕竟姐夫可是跟家里闹掰了来支持他的。文哥，不好了，大眼他们被小军几人给关起来了。在哪里？快带我去！你来啦，叔。沈文刚一进门，就看见大眼几人鼻青脸肿的坐在地上。怎么回事？叔，这是我办的漂亮不？你们几个怎么鼻青脸肿的？谁打的你们？你特马的装什么糊涂？不都是你小弟干的吗？是不是你们几个打的？叔，怎么样？厉害吧？就是这几个孙子举报你们渔船的。你给我出来一下！谁让你们擅作主张的？叔，我们就是先打一顿出口气，后面你说怎么办就怎么办。傻屌，以为打一顿就没事了？他们报警怎么办？恶意报复、殴打他人、非法拘禁，要是他们告你们的话，你们是要坐牢的。没那么严重吧？而且他们肯定不敢报警。你给我闭嘴！老子之前说的话，你们都当放屁是吧？这是解决了，都特么给我好好反省。那现在怎么办，叔？你们几个就在这给我守着他们，看来得去上西村走一趟了。刚走到村口，大伙就像看见一尊瘟神一样，都唯恐避之不及。你怎么来了？来你们村，有点事情要处理。方悠悠脸色一白，她不傻，猜出来沈文是为什么而来。对不起，你跟我道什么歉？这事都怪我。他把在小卖部和钟良打电话的事情说出来。这么说，举报我这件事，是因为你跟你舅舅打电话被人偷听到了，才举报的我？应该是这样的。却是因你而起，你之前怎么不说啊？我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机会，而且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和你说。你不告诉我，我也已经查清楚，就是你们村那几个黄毛举报的我。这件事情很严重，要不是我当时没做什么，不光我，你舅舅也得倒大霉。真的对不起。我还好，最多就是被抓起来教育一顿，你舅舅的渔船都可以要给没收。对不起，就只是嘴上说说，光对不起就完了。要是都和你一样，道个歉就行，那世界早就都和平了。被沈文这么教训，方悠悠的手捏在一起，大脑一片空白，他没有头绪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就在这时，李佳妮跑了过来。沈文和方悠悠翻脸了，那我的机会不就来了？沈文，你带这么多人来我村子干什么？没你的事，哪凉快哪待着去。是因为大眼他们举报你的事情吧？你知道？我知道，而且他们举报你，我还亲眼看到了。你可不要骗我。我骗你干什么？好，那你跟我去做个证。好啊，好啊。那我就先谢谢你了。太好了，看沈文这莽撞的熊样，我只要帮他一把，给点甜头，绝对能重新俘获沈文。到时候让他带我去挣钱，岂不是发财了？阿文，你跟我还客气什么？走吧，我带你去大眼家里。沈文，你要不去村委，让村里人出面？你再叫我做事，你别多事。方悠悠心里莫名有些难受，为什么沈文让李佳妮帮忙，却拒他在外，就像是故意在李佳妮面前疏远他。沈文和李佳妮一会就来到了大眼家门口，村支书也带人赶了过来。阿文，啥事？别揣着明白装糊涂，你过来能啥也不知道？嗨，可能是误会。是不是误会？把人喊来，咱们当面聊聊。这是吧？毕竟没造成什么后果。方支书，如果我当时用了渔具，是要被抓坐牢的。这是把我往死里整，这事总不能就这样算了吧？你想要什么说法？我小弟说屋里有人，先让他们出来给我道个歉。这个要求不过分吧？不过分，不过分。这可怎么办啊？这尊瘟神来找到门口了。这个250的，你招惹谁不好？你招惹沈文，这谁能兜得住？老支书啊，他不在家啊。那你们先把门打开，就这么个破门，沈文真要让人动手，能挡得住吗？
大眼父母慌里慌张的走了出来，和沈文解释，大眼昨天就跑出去，没在家里，他们给沈文道歉。他没在家，那其他人呢？李佳妮可告诉我，有好几个人一起举报了我，是吧？对对对，李佳妮如数家珍报了好几个名字。方支书，说实话，我现在脾气真的很好了。既然大眼不在，那就请其他人来，咱们当面聊。行，我让人去喊。过了一会，几个人回来，说是和大眼一样，昨天跑出去都没回来。不过他们的父母都来了。好吗？真当我是好欺负的？一个正主不露面，就这么敷衍我是吗？黑仔差点没忍住笑，要不是大眼几人被关起来了，绝对要被文哥给骗了。阿文，等他们回了家，我亲自带着他们去你家道歉。不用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们一点诚意也没有，那我也没什么好客气的了。等我找到他们，亲自要个说法，到时候我就按照自己的法子来。别，你不解气，打我们一顿。对，你打我们孩子做错了，我们给他还债。其他家长也跟着喊。阿文，闹大了谁都不好看，你要说法，我给你保证，等他们回来，我绝对不轻饶了他们。要是还不解气，打一顿可以，但别真把人给打坏了。你说话好使。方支书点点头，其他几个家长也跟着保证。这些混账孩子，你随便打，随便出气，你高抬贵手，别把人打出个好歹来，我们当父母的绝对没话讲。行，既然这样，黑仔，你带几个人去找，找到人就打，打完再带来，我要听他们给我道歉。文哥这招可真是太坏了。很快，黑仔便来到了沈小军关大眼的地方。小军，带上他们几个，我们走。黑哥，要带我们去哪里啊？陈海。几个小年轻被带到了海边，听说要把他们沉海，当场就吓得跪了下来。小黑哥，求求你饶我们一命啊！是方林指使我们的，我们再也不敢了。都别吵了，就在刚才，文哥带着我们去找你们爸妈了。我爸妈怎么说？文哥打我爸妈一顿出气了吧？打了我爸妈就可以放过我了吧？什么垃圾玩意！文哥和你们爸妈说好了，打你们一顿出气，让你们长个记性，再当着你们村所有人的面给文哥道歉，这事就能接过去。这么说，那我们不用沉海了吧？就在这时，姐夫苏前进骑着摩托车找了过来。李安全马上就要坐船偷渡跑路了，他们现在就躲在白沙镇白堤村姓乔的渔船主家里，非常的安全，你们不用担心了。行，谢了，知道他没事，文哥一定会很高兴。放心吧，只要没人举报，不会有事的。这可不是小事，要是有人举报，他们被抓起来，那是要判刑的。文哥要是知道，估计无法接受。俩人一唱一和，演得很累。喂，你们几个刚才听见什么没有？黑哥，我们什么都没听见啊！记住了，刚才说的话最好给我烂在肚子里，要是被我知道了，把你们丢海里喂鱼，赶紧滚吧！大眼几人听完哪还敢停留，一溜烟的跑了。怎么样，我演的好不好？你说他们会不会举报啊？这个很难说，就算他们不举报，我们也可以伪装成是大眼他们举报的。这倒是，我们去找文哥。几人回到上西村后，愣是不敢说半个字，还被父母打了个半死。我说你小子怎么吓唬我外甥女，把她差点都给吓哭了。我没有，可能是有误会。有误会那就解开。对了，明天我带人出海钓鱼，有几个钓位空着，你要不要去？可以啊，那我肯定去。那就这样说定了，回头我来接你。沈文和黑仔回去的路上，遇到了慌里慌张的沈老三。听说你带着人去上西村找人麻烦，人找到了吗？找到了。打了吗？打了。你现在跟我去，争取能和人撕了。爸，你就是为这个来的？不然呢？你说你怎么回事？刚好了没多久哟。老三叔，文哥没惹事，他是去平事了。黑仔把他和沈小军几人把黄毛们抓起来，打了一夜。第二天，文哥带着他们去上西村的经过，添油加醋的说了一遍。真是这样的，我就说嘛，阿文，我知道你不会乱来的，是你妈知道这是急的哟，非让我来看看，我被他影响，才这么慌张。我明白，我明白。这趟还是跟着老谭去赶海盘水坑吗？这趟不了吧，毕竟不是大潮，等大潮了咱们再去麻烦老谭。那咱们去干嘛？去钓鱼啊。行，听你的。对了，那个李安全，饵料是撒出去了，但能不能上钩，得等等看。接着沈文又让黑仔去供销社买了一些老谭需要的物资。一大清早，几人就早早等在了码头，等了半个多小时，钟良带着方悠悠来了。好家伙，又带这么多东西给你朋友啊？你怎么也去？我就请我去帮忙。哦，昨天晚上大眼他们爸妈跑到李佳妮家里闹事，把李佳妮家里的锅给砸了。这倒是在沈文意料之中。要不咱们上船慢慢聊，几位老板都等着呢。出海钓鱼最要紧的是得先跟海鸥打好关系，不然你钓上来的可能不是鱼，而是他们的空投。
哎呦，这还没开始钓鱼呢，朱总就开始上海货了。我看哪是霉运当头，朱总八成是要空军呐。朱老板被气得说不出话来，大家都是朋友，发火又显得格局太小。朱老板，刚才那只海鸥其实是红嘴鸥，这叫什么？这叫鸿运当头，喜从天降。今天钓鱼肯定不会差的。瞧瞧，瞧瞧，还是你小子会说话啊！难怪夏总回去一个劲的跟我们夸你。我这大侄子可以吧？可以，太可以了！几位老板都不约而同地表示赞同。我什么时候成大侄子了？没过一会，一行人还是先来到了无人岛，把物资给老谭送了上去。阿文，你这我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才好。这么多东西得花多少钱啊？老谭，之前你说的谈钱伤感情，我觉得你说的很对。行了，你慢慢收拾，我们先走了。请你走的时候再来岛上一趟。咋了？你来就行了。那行，我就先走了。临走的时候，老谭又说了几处好一点的钓点。你这大侄子不简单啊，小年纪这人脉关系厉害啊。那是我大侄子，那能差吗？根据老谭的提示，来到了一处钓点。咱们就在这里开始钓吧。我说大侄子，朱总他们可是装备精良啊，你们行不行啊？阿文兄弟，你别听他的，我们就是出来图个娱乐，差生文具多。钟老板叫什么钟老板？叫舅舅。你别听我舅舅的，一天就瞎说。另一边的老谭划着小船来到了另一座小岛。为了防止火灾，老谭锯掉了许多的树木。收拾了一会后，老谭拿上了一个抄网，来到海边，一头便扎了下去。中了，我终于了。阿文兄弟，还是你说的话好使啊，果然是鸿运当头。朱老板先钓上了一条乌丝斑，虽然不大，也算是开张了。几人也都陆陆续续的开始上鱼。方悠悠也拿着相机给沈文拍照。靓女，给我们也拍几张啊？几位老板，3块钱一张。怎么还区别对待啊？行了吧，你个老登徒子，你什么年纪？人家什么年纪？靓女，给我好好拍，给你5块一张。哥，好像上了一条大货啊！好家伙，这是有多大啊？脸都拉黑了。溜了20多分钟，终于把鱼给拉上海盘。好家伙，这是一条大青衣啊！这么大，起码20多斤。这鱼清蒸了来时相当不错，肉很黏糊，相当鲜美。靓仔，这鱼卖不卖？咱们中午就吃了，就这一条鱼，再加上我们带来了一些下酒菜，就在这船上喝一顿。我听文哥的，不好意思，朱总，这条鱼我不打算卖。朱老板是没有想到沈文会这么直接的拒绝他，他本想请大家吃一顿，扭脸看着自己的鱼竿不再说话，一时间船上的气氛很尴尬。不好意思啊，朱总，我不卖，是因为这条鱼我打算拿出来让大家一起吃。你个臭小子，你直说啊！你这都造成误会了。怎么能怪人家？阿文兄弟，实在对不起，是我格局小了，甩脸子了。那等会儿你得4罚2杯。没问题，这样一会老钟去给弄鱼，我们好好喝上几杯，这鱼必须算我的，说什么也得算。几位老板都不是差钱的主，沈文也没再坚持。返航的时候，几人又来到了无人岛，老谭早就已经等在了岸边，还提着2个大桶子。老谭，你干啥去了？前段时间不是刮台风，旁边无人岛上的树木倒了不少，我去收拾收拾，免得发山火，殃及了那些还好好的树。不说了，我给你搞了点海货。什么海货？小青龙抓了1水桶。怎么抓的？潜水。我去的那无人岛海底下都是礁石珊瑚，里面可是藏了不少好货。阿文，这些是我送你的，咱们礼尚往来嘛，你不要废话。既然老谭都已经把话说到这个份上，他还能说什么？这条是锦绣龙虾，得1斤出头了，这一只就能卖个300-400。阿文，这只我要了。朱总，是这样，我不是贪得无厌想要抬价，这段时间我也认识几个酒楼老板，还有夏总，上次我答应他，有什么好货要通知他，要是直接卖给你，他们知道了怕是要埋怨我。行，我不为难你，你该通知通知，咱价高者得。抱歉啊，你是做生意的，应该的应该的。这边还有1条鱼，去船上拿个水桶下来。什么鱼？老谭掀开了盖子。卧槽，大黄鱼！出海钓鱼的时候，他顺路给守岛人送了一些生活物资，可守岛人却送了他一条价值连城的大黄鱼。卧槽，大黄鱼！老谭，这可太贵重了，我可不能要。这一条大黄鱼可很值钱。再值钱，对我来说也就是20几斤的鱼肉而已。这么大的，我吃不完，还得浪费盐来腌制，和你送来的物资比，啥也不是。可给你送的物资也都是上次渔获卖掉后买的。别这么磨磨唧唧的，这么多人看着呢。沈文最终收下了这条大黄鱼，他要再客气下去，老谭怕是要生气了。这鱼可能是要老死了。鱼还会老死的吗？废话，
人还会老死，只不过于大多数情况下活不到老死而已。这野生的老黄鱼老值钱了，可遇不可求啊！阿文兄弟，这鱼卖不卖？你就别难为我了。我要是这么卖给你，你要是让我那些合作伙伴知道，怕是都得给我翻脸。阿文兄弟，你可不能偏心啊！咱们见者有份，价高者得。对，你跟你那些朋友说一声，我们也不难为你。这样吧，咱们靠岸之后，阿文就去联系一下，咱们价高者得。这大黄鱼都快死了，趁着还有气，那就依中老板的好了。叫舅舅。一行人很快便来到了市场，除了船上的几人，还有市场的老冯、吴总、夏总都来了。还是和上次一样，老冯给每人发了一张纸条，没有底价，由价高者得。这条大黄鱼目测有个20来斤，按照市场价300多400一斤，他们跟阿文也不太熟，想来也不会给很多，我直接出个9800元，8成就拿下了。我跟阿文怎么说也算得上半个朋友，这条大黄鱼估计也就20来斤，按照市场最高价来算，也就8000块，他们几个撑死不会过万。为了以防万一，我直接加到12000块，直接给他拿下。几位老板都各自写好了价格，由冯老板公布结果。我就直接宣布鱼落谁家了。大黄鱼最终由朱总获得，价格是12888元。这么高的价格也让沈文顿感意外。你个老狐狸，真下血本啊！认识这么多年了，你们是啥样我还不知道，我就不客气了啊。有了这笔钱，加上海上的渔货，买渔船的钱也差不了多少。阿文，你回来了。安文，还顺利吧？二伯，有啥事啊？瞧你这话说的，没事就不能来串串门啊？那倒不是，只不过家里还在盖房子，怕怠慢了二伯。怎么会呢？都自家人。二伯听说你出海钓鱼，有人送了你一条大黄鱼，卖了不少钱吧？是挺多的，卖了1万多块。好家伙，这么多，真是出息了。运气好罢了。阿文啊，那个你看二伯最近也没啥活干，上次的工钱也没要回来，手头有点吃紧。你看方不方便借二伯个1800的？我借的不多，就1800就够了。二伯啊，那条大黄鱼是我帮人卖的，鱼也不是我的，钱还得给人家呢。这段时间也挣不少了吧？就借二伯一点点就好了。不瞒你说，现在家里面见石头错的钱还有缺口，还想找你借点呢。既然没有就算了吧，我先回去了。一家子的白眼狼，一点亲情都不讲。怎么这么多的钱？卖大黄鱼的钱，加上这次也钓了不少的鱼，你明天把这钱拿去存了。这2天老是有亲戚来借钱，我实在是拉不下这个脸面。就是，要不是你舅舅上次借给我们5000块钱，还不知道怎么搪塞过去。爸妈，有些关系你们得看淡点，撕破脸也无妨。爸以前在村委会的时候，多多少少都有些来往。可是你看爸下台后，谁理咱们家，恨不得都绕着走。还真是，都说富在深山有远亲，穷在闹市无人问。放心吧，这钱我明天一早就去存了，死都不借。沈老三，你今晚给我守夜。黑仔，你去把沈小军几个人给我找来。文哥，找他们干什么？老谭不是去了旁边的小岛，伐了不少的树木，我们去问问，看看有没有哪个木材厂要的，回头把这些树木修修拉，这可是个体力活。我怎么没想到呢？哥，还是你脑子好使啊！雷电高发区的岛屿上，想要防止山火，就必须砍伐掉级别高大的树木。正发愁这些树木如何处理时，沈文带着黑仔来到了岛上，给老谭出了一个主意。老谭，不知道这些树木你打算如何处理？我也犯愁呢，这些树长这么大不容易，这边又是雷电高发区，要不是为了预防山火，我也不会费这么大劲。这样吧，我回去给你问问有没有人要这些木材，要是有人要，还能有一笔收入。不过你得问问上级，他们同不同意。我之前早就问过了，随便我们自行处理，都是些没人的岛屿，平时也没个人影，要不是为了防止山火，也不必这么折腾。那待会你带着我清点一下，分辨一下树木的品种，我统计一下，要是实在没人要，大不了就亏点工钱和油钱。在老谭的带领下，沈文和黑仔很快便统计好了树木的数量和品种。告别了老谭，沈文第一时间就来到了小卖部，给夏总打了一个电话。没问题，我刚好有几个朋友都是做木材生意的，回头我帮你问问。那就麻烦夏总了。听你的意思，那么多的木材你都要运回来，还有人工、租船这些费用，这可是笔不小的开支啊！你别弄亏了。没事的，老谭一个人守着荒岛几十年，人家都是免费白干，我做这些又算得了什么？更何况也不见得就会亏。这倒是，就没见你小子吃过亏。对了，你和黑仔那块地，我已经和村委会说过了，已经划分给你俩了，你们到时候去签个字就行。那就先谢谢了。
我记得你家不是有个仓库吗？是不是空的？一直空的，也没人管。你要用啊？你要方便的话就租给我用。见外了不是，你直接拿去用就行。不过嘛，你要自己打扫下。那行，我就先谢过了。你要仓库做什么用？我打算把拉回来的木头放一些在仓库里面。你堆木头干什么？不会是留着烧火吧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等房子建起来后，可以挑选一些好一点的木头存着，以后开个农家乐，有不少地方可以用到。黑仔，你又被你哥打了。文哥，我回去他们又打我了，我爸也不管。是不是因为钱的事？他们都说我跟你挣了大钱，到处搜不到就打我。现在就去你家，哥给你做主。沈文，你来我家做什么？做什么？你们谁打的黑仔？沈文，这是我们的家务事，与你无关。黑仔是我小弟，挣多少钱都与你们无关。你们哥俩是一个一个来，还是一起上？你可别乱来啊，沈文哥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哪有那么容易就算了？他们打你就是打我的脸，你给我闪一边去！黑仔听完低着头也不再说话。沈文二话没说冲上去就把哥俩给一顿抗揍。郑大强干脆直接把头扭一边去。你们俩给我记住了，再敢欺负黑仔，我见你们一次打你们一次。黑仔，我们走。沈文说完转身就走，黑仔也没有半点迟疑，这可把郑大强气坏了。真是沈文的一条好狗，真他妈的听话。你们俩给我闭嘴，打又打不过人家，成天就知道欺负你弟。那还不是他不把钱拿出来？沈文说的也没错，别惦记黑仔的钱了，他赚的钱就让他自己留着，他好歹是你们弟弟，以后是要相互帮衬的。他这个当爹的没什么大本事，能把郑欢和郑坤都娶上媳妇，都要阿弥陀佛了，估计是帮不上老三。现在看这情况，不处成仇家就算是好的了。夏总那边很快也传来了消息，接下来就是租艘渔船出海就行。放心吧，大侄子，渔船的事包在我身上。沈文，我能不能跟你们上岛？我们是去干活，你去干什么？我想去拍点照片，放心吧，我不会耽误你们干活的。去倒是可以，但是我们可能要在几天的。哎呦，你就带他去吧，出去体验下生活也好。那行吧，回头我叫你。隔天一大早，沈文带着一行人便向无人岛驶去。通常渔民出海都是打鱼，可这群人居然来到了一处无人的小岛拉木材。来搬！我先来分配一下工作，小军就带着他们几个，黑仔和我一起把那些树木修，归类分好。老谭，你就别干了，你给我们准备饭菜就行。钟老板就在岸边帮忙清点一下。沈文，那我呢？我干什么？你就拍你的照，玩你的好了，自己注意安全。工作分配完后，几人便开始忙碌起来。这岛上的天气说变就变，没过一会便开始下起雨来。沈文离船只的地方比较远，就找了一个低洼处避雨，刚好看到了也在避雨的方悠悠。你怎么也在这？我来避雨啊，那你怎么在这啊？我也是来避雨啊，这里离岸边可不近啊。我明白了，你该不会是跟踪我吧？呸，臭美，谁跟踪你啊？明明是我先来这的。两人就这样蹲着，也不说话，一时间气氛有些尴尬。对了，沈文，你有没有想过重新回到学校上学？人各有志，现在也不少挣钱，我爸妈身体也不好，我也不想给他们太大的压力。更何况我以前老是打架斗殴，老师同学也不怎么待见我。方悠悠一时间也不知道说什么，感觉眼前这个人跟传闻中完全不一样。对了，过段时间我可能要去上大学了。那就祝你高中状元，学业有成。其实沈文心里面也明白，他们之间没有什么可能。虽然他是一个重生者，可前世只顾打架斗殴，什么技能都不会，想要出人头地也不容易。你们跑去哪里了？急死我了！我们走的有点远，刚好又下雨，就随便找了个地方避雨了。你们没事就好。忙碌了一天，几人回到了无人岛。老谭早就备好了一大桌子的饭菜。大伙都辛苦一天了，你们赶紧吃，厨房还有一些海鲜，我去弄来。就在老谭回到厨房准备弄菜的时候，突然捂到胸口，一丝鲜血从嘴角流了下来。文叔，我从来没吃过这么多的海鲜，平时爸妈都不舍得让我们吃，都是拿去卖钱。跟着文哥混准没错，他是我文哥，你们是不是也得叫我叔啊？小黑哥，你别占我们便宜啊，咱们各论各的。就是，老谭你怎么脸色不太好？坐着吃啊。我没事，你们来之前我就吃饱了，住宿的地方我已经给你们弄好了，有点简陋，将就对付一下，你们慢慢吃，我先去休息了。这老谭怎么看着心不在焉的？回头找个时间问问。在岛上又待了几天，几个人终于把木头给装完。老谭，我们今天就回去了。这几天我看你脸色不太好，要不跟我们一块回去检查一下？我没事，就是这几天事情多，没休息好。那你有什么需要的，我下次给你带来。
这些木材具体能卖多少钱我也不知道，到时候我一并给你送来。阿文，别跟我提钱的事，咱们年纪虽然差不少，我一直拿你当兄弟，认识你我也很开心。物资的话，上次送来的还有不少，不用管我，你好好忙你的事情就行。那你自己多保重，有时间我又来看你，还得靠你帮忙指点舆情呢。看着远去的渔船，老谭深深叹了一口气，怕是等不到那一天了。你们说，这老谭也真是能忍啊！这几十年一个人守着一个岛，想想都孤独啊。这要是换了我1个月也待不了。要是像你这样的手艺人来守岛，30岁就得英年早逝。哥，你又取笑我。正是因为有了这些人，国家才会慢慢的变好。平凡的人做着不平凡的事，这种无私奉献的精神，又有几人能做到？钟老板和方悠悠也不由得流露出一抹赞赏。这小子小小年纪就有如此感悟，实属难能可贵。这大侄子我认定了。在夏老板的帮助下，木头都卖给了木材厂，剩下一些木材，沈文把它堆在了老文的仓库。这一次的收获一共进账18000多，刨去所有开支，还赚了4000多。刚回到村子的沈文就被老文给叫去了小卖铺，说是有急事。你好，请问你哪位？阿文啦，出大事了。女孩来到照相馆洗照片，老板看了一眼照片后，便告诉了她一个秘密。阿文啦，出大事了。你确定吗？我们当面聊好了，这是千真万确。这是悠悠去洗照片的时候，老板告诉他的。这么说的话，那我们还得跑一趟了。你打算什么时候去？你告诉我就行。我处理完手头上的事就联系你。自从上次被沈文收拾了一顿后，大眼几人一直怀恨在心。大眼哥，要不我们还是别招惹沈文了，哪这么容易就算了？这个王八蛋以前就打过我们，还把我们丢进海里，最可恨的是还把我们拉去岛上当苦力。那你为什么答应他？你白痴啊！我能不答应吗？打又打不过，我能怎么办？沈文还是给钱啊！这他妈的黑奴啊！小军他们一人1天30块，我们几个一人1天10块，关键是咽不下这口气啊！那也没办法，你又打不过他，明着不行，我就来阴的。上次不是说李安全要跑路，这事跟沈文脱不了关系，咱们只要一举报，准给他弄进局子。在大眼的举报下，还没来得及上船的李安全和乔大志被抓了个正着。听说了吗？乔大志和李安全被抓了。什么时候的事？就在昨天。心术不正的人，迟早的事。不过有一个好消息，你肯定感兴趣。什么好消息？那个乔大志的渔船被扣押了，正准备司法拍卖呢，你可以去碰碰运气。沈文一听，顿时来了兴趣，立马联系了钟老板和夏老板。在他们的帮助下，沈文以28000元的价格拿下了渔船。哥，咱们现在有新的渔船了，是不是得好好庆祝一下？所有开支算我的。哟，黑老板站起来了，财大气粗啊！哪里，是得好好庆祝一下。不过嘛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这2天你们俩跟我再去一趟无人岛。哥，还去拉木头啊？这次去办事情，到时候你俩就知道了。隔天一大早，沈文就带着黑仔来到小卖部，准备给老谭带点物资。你们又要上岛去啊？是啊，这部渔船刚买回来，准备再去一趟。木材不是都拉回来了，去打鱼啊？嗨，文哥说这次去有好事。算了，我也不问了，神神秘秘的，等你们回来再说。放心吧，回来第一时间就来找你。这次出海，沈文还特意叫上了钟老板、沈父、沈母也来到岸边，给他们放了一串鞭炮送行。阿文，先说好，我只是去帮忙，其他的我一律不要。那可不行啊！其实你和方悠悠完全不必告诉我的，这钱你们完全可以自己挣的。要是这事能成，你俩一人一成，以后说不定都是自家人，我就帮个忙而已。既然是自家人，那就不用多说，我还怕你们嫌少呢。那倒不会，你太客气了。一行人一会就来到岛上，把物资给老谭送到营房后，几人前后找了一圈也没发现个人影。阿文，前后都找遍了，没发现老谭啊。会不会去哪摸鱼了？那就先不管了，我们先开着船上岛去。几人开着船又来到了之前拉木头的岛屿。哥，咱们这次又来这里干什么？是啊，阿文，一路上你神神秘秘的，也不告诉我们。阿文，你就告诉他们吧。别着急啊，一会你们就知道了。沈文一路又带着几人走了一会，突然便在一棵树旁停了下来。钟老板，你来看看，是不是这棵？钟老板上前一看，立马就确认了下来。没错，就是这棵。这是啥？钟老板，哎呦，急死我俩了。好了，我来说吧，这不是想给你俩一个惊喜吗？这棵树叫做黄花梨，就这一棵树，差不多够买你们这艘渔船了。黑仔和苏前进听完，顿时都愣在了原地。就这一棵小破树，有那么值钱？没错，
这种树大一点的，很多老板都用来做家具，有些有钱人也拿来当手串，可值钱了。卧槽，那还等啥？我去拿斧头，赶紧砍了啊！你急什么？这是国家的财产，我们这次来只是确认一下。虽然老谭的领导说这岛上的树木任由我们处置，但是怎么也得跟老谭说一声。哥，那你们去找老谭，我在这守着。你守着干嘛？你还怕他跑了不成？先回老谭的营房等他，到时候我们再商量，可能去别的岛了。几人回到老谭的营房后，等了一会，营房内的电话突然响了起来。看完信中的内容后，沈文第一时间就找到了老文。这事情就村里面的几个老人和我知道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随着和老文的谈话，一桩尘封多年的往事浮出了水面。老谭原本是一名下乡的知青，在生产队的时候认识了计分员小何。往后的日子像田埂边缓缓流淌的溪水，老谭教小何认字，小何给老谭缝补磨破的衣裳。爱情在这片贫瘠的土地上悄无声息地抽了芽，郎情妾意，这不是很好吗？那后来呢？后来啊，两人的事很快就被人知道了。风言风语比田里的野草长得还快，一个城里来的知青，一个乡下姑娘，他们的亲近在许多人眼里是坏了规矩。小何的父亲，一个倔强的老农，在一个傍晚提着柴刀堵在了老谭的门口。你再敢碰我家闺女，我剁了你的腿！老谭被看管了起来，没多久，一纸调令下来，他被调往了百里外另一个更偏远的公社。后来听说老谭也写过几封信回来，但是都石沉大海。终于有一天，老谭实在忍不了，来到了小溪村。可这时候的小何已经嫁为人妻。这个人也就是黑仔的父亲。老谭一气之下，从此不知去往了何处。想不到啊，你口中的老谭原来就是他，真是造化弄人啊！所以那把长命锁本来是想留给黑仔的。老谭还在幻想着两人美好的将来，亲生儿子就在眼前，自己却不知道，连相认的机会都没有。这事情村里的几个老人都知道。郑大强老婆死得早，留下了2个娃，当时娃也还小，家里面条件也不错，硬生生被小何的父亲逼着嫁给了郑大强。怀胎8月便生下了黑仔，本以为想着以后能过几天好日子，可郑大强经常家暴，小何受不了这样的生活，一气之下投河自尽，留下了1岁的黑仔。所以黑仔从小就被郑大强打，被2个哥哥一直欺负。黑仔还不知道这件事情吧？我还没有告诉他，我不知道该如何跟他开口。真是苦了这娃了。一大清早，沈云就带着小伙伴来自己家里炫耀新买的电视。看见没？我们家的电视是全村最大最好的，这是我哥哥买的。沈云，这真是文哥买的，你看不到那么大一台吗？我回家也让我爸给买一台。一回到家的沈腾就哭着骗二伯买电视机，一边玩去。你知道那电视机有多贵吗？你咋这么不懂事呢？可是文哥都能买给沈云，你怎么就不能给我买啊？沈老二也是被这个儿子吵得头疼。我们家没钱，知道了吧？我们买不起。小王八蛋，这下你懂不懂了？老爸，你怎么能买不起呢？你是他夫，比他辈分高，怎么能买不起呢？阿文，那接下来怎么样？你要不方便，我去告诉黑仔。要不咱们先上岛去，把老谭给安葬了，再找个机会告诉他好了。也只能这样了。隔天一大早，沈文就叫上了黑仔和钟老板，出发前往无人岛。在船上的时候，沈文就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告诉了钟老板。钟老板也是非常的震惊。哎，这无论换做谁都是难以接受的事实，可人生终归是要面对的，你得好好想想该怎么开导他。几人带着老谭的骨灰很快就来到了岛上，找了一块风水宝地后，便把老谭安葬下去。哥，不给立一块碑吗？黑仔，这碑我想交给你自己来立，接下来我说的话是关于你的，希望你做好心理准备。黑仔紧张地握紧了拳头，心里面总感觉有不好的事情发生。紧接着沈文便从兜里拿出了老谭的信件和那个长命锁，交到了黑仔的手中。从老谭过世开始，和老文的谈话一字不落地告诉了黑仔。黑仔，文哥，你快告诉我，这不是真的。黑仔，这就是事实。看着手中的长命锁，黑仔怎么也不愿相信这是真的，呆呆地愣在了原地。阿文，让他一个人静一静好了。自己的生父还来不及相认，换谁也受不了。阿文，这样会不会太残忍了一点？人生就是这样，他迟早也要知道，知其不可奈何而安之若命。哎，也不知道他要跪倒什么时候。黑仔，哥，我没事。黑仔，节哀顺变。虽然黑仔嘴上说着没事，可沈文知道，黑仔从小跟着他，重情重义。黑仔，哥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做傻事的。不管怎么说，郑大强养我这么多年，虽然从小就经常打我，我也没有见过我妈，可这么多年的养育之恩，他还是我爸。可老谭他
他都不知道有我这么一个儿子，就这样走了。黑仔内心说不出的滋味。哥，我想留在岛上。黑仔毅然决定留在岛上，而沈文也没有阻拦，给他留下了一些生活物资。阿文，就这样把黑仔一个人留在岛上，会不会出事啊？是啊，这打击也太大了，父母双亡，换谁也受不了啊。放心吧，他从小就跟着我混，他现在就需要一个人静一静，我们过段时间再来看他就好。阿文，那棵黄花梨怎么办？我们这次主要是来安葬老谭的，现在大伙也都没有心思去弄，先回去吧，过段时间再说。这孩子怎么这么命苦啊？阿文啊，黑仔这娃可是一直把你当亲哥哥，你可不能把他一个人留在岛上。就是啊，阿文，你要把黑仔一个人留在岛上，我跟妈可跟你急眼。你们就放心吧，让他一个人静一静待几天，过几天我就把他接回来。这还差不多。现在渔船也买回来了，你怎么打算的？现在渔船上捕鱼的人手肯定也不够，我打算叫上小军他们一块跟我们出海捕鱼。姐你也别去上班了，房子也建得差不多的，你就在家跟妈一块收拾收拾，回头收拾间房你跟姐夫住。阿文，我跟你一起其实不用，别跟我废话，咱们都是自家人，一间房而已。隔天沈文又找到了沈小军，表明了来意。小军，想不想跟叔一块出海捕鱼？好啊好啊，我求之不得。这样，你去给我收2张拖网和毡网，咱们渔船上要用，到时候可能还要叫上你的兄弟。没问题的，文叔，包在我身上。沈文又找到夏老板说了一下黄花梨的事。没问题，我这就给你打电话问问。在夏老板的介绍下，木材厂的陶老板表示可以直接上岛去收购。那就先谢过陶老板了。夏总的朋友就是我的朋友，放心吧，只要是真的，钱少不了你的。为了让黑仔和郑大强一家撇清关系，沈文又找到了郑大强。沈文，你又来干什么？沈文把从老谭过世的经过原本的说了一遍。郑大强听完也是老泪纵横。都怪我对不起小何，也对不起老谭，对不起黑仔。其实我早就知道黑仔不是我亲生的，我只是不愿意承认罢了。不管怎么说，这么多年，黑仔你也有养育之恩。是我喜欢小何，那会家里有点钱，我逼着我爸活生生给人家拆散了，给了小何家3000块，逼着小何嫁给了我。小何8月就生下黑仔，我就知道。所以你就经常打他？小何生下黑仔后，整天心不在焉，我知道他心思根本不在这个家，我开始每天酗酒，经常打他。黑仔1岁的时候，小何受不了就……郑大强没再说下去，低着头沉默不语。其实沈文也知道，郑大强这些年一直很自责，毕竟把黑仔养那么大。小何走后，我开始酗酒赌博，很快就把家里那点钱给败光了。黑仔从小什么脏活累活都是他干，他的2个哥哥也经常欺负他，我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只不过有时候太过分，我就会说几句。事情已经发生了，那你打算如何面对黑仔？沈文，我知道你待黑仔就像亲弟弟一样，黑仔要是想分家就分出去好了。我们家虽然不大，我还是可以划出来一块留给黑仔，算是这么多年对他的亏欠。弟的事情你就不用考虑了，你有这份心就可以了。回头我会跟黑仔说，不管他怎么决定，我都尊重他的选择。隔天沈文便叫上下老板和陶总前往了无人岛，打算先把黄花梨给拉回来。不过在去的时候，沈文还是先打算上岛看看黑仔，顺便给他一点物资。来到无人岛后，里里外外找了一圈也没发现黑仔。阿文，找了一圈没人啊。奇怪了，这会跑哪去了？阿文，会不会出什么事啊？应该不会，以我对黑仔的了解，他不是那种不冷静的人。咱们先去拉木头，等会再回来看看。来到隔壁的无人岛后，刚走了一会，几人便遇见了黑仔。黑仔，你怎么跑这边来了？文哥，我想给我爸立个碑，那边没有什么合适的材料。我说怎么见不到你？放心吧，这事交给我。没一会，几人就来到了黄花梨树前。陶老板，就是这棵了。好家伙，还真是黄花梨。阿文兄弟，你打算卖多少钱？都是夏总的朋友，陶老板就按照市场价给好了。不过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。阿文兄弟，你直说就行。我想待会把树割下来的时候，给我留一块。木材厂老板花高价收下了一颗黄花梨，正当他要付钱时，卖主却提了一个奇怪的要求。陶老板，不知道等会能不能给我留这么大一小块？阿文兄弟，一般黄花梨都是用来车珠子、做家具。冒昧的问一句，你打算用来干嘛？我兄弟的父亲过世了，我想给他弄一块好一点的木头做个灵位牌。从沈文的口中，陶老板和夏总也了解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夏总果然没看错人。阿文兄弟，你重情重义，这数钱我照给。我那木材厂也可以做，你要做什么样的，回头你给我说，到时候做好给你送来。我替黑仔先谢过陶总了。谢谢陶总，让你费心了。黑仔，不说这个了，咱们都是朋友，等你处理好你父亲的后事，改天咱们再聚一块，
咱俩比比谁钓得多。没问题，那就一言为定。黑仔，立碑的事，你要不就留在岛上等我们，我们先把木头给送回去。碑石也不能乱选，既然都发生了，坦然面对这一切，哥会帮你把身后事都给处理好。阿文，这碑石还有这么多讲究？那当然，墓碑被视为连接生者与逝者的重要媒介，是子孙后代尽孝道的体现，还要考虑它的美观耐用。哥，你懂得真多，我记得你学习很差的啊。我重生者行不行？阿文，你可真够。这一次的收获，陶老板直接给了28000元，这可把身旁的姐夫给吓惨了。这么一棵小树这么值钱？这还是夏总介绍的。说起来，还是我占了阿文兄弟的便宜。这要是遇到其他人，起码3万起步。陶老板太客气了，不管怎么说，还是谢谢你帮这个忙。回到家的沈文就把一大家子聚到一起。姐夫，之前就说过分你1成，所以这2800元是你跟我姐的。阿文，这也不是打鱼的钱，真不用。别跟我啰嗦，不管有没有打鱼，只要是跟着我，我都分你1成。树是方悠悠发现的，所以我打算给他2成。是老谭带我们上的岛，也是老谭给他们上级沟通允许我们私人处理的，所以我打算给老谭5成。他现在人不在了，这笔钱就留给黑仔，帮他起个房子。对于沈文的分配，沈父沈母也没有意见。沈文把剩下的钱都交给了沈母。隔天，沈文便找到了方悠悠，把钱递给了他。沈文，这是干嘛？这是给你的钱，那颗黄花梨是你拍照无意发现的，于情于理我都应该分你。我不能要这个钱，这也不是我说的，是照相馆的老板告诉我的。你要怎么感谢老板是你的事，总之这钱你得拿着。说完，沈文就把钱塞到了方悠悠手中。行了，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。沈文，还有事？我过几天要去上大学了。知道了。你就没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没有了。我走了，祝你学业有成。方悠悠原本还想着能跟沈文多说几句话，可看着沈文离去的背影，感觉心里空荡荡的。他心里也明白，沈文这一走，可能以后就不会再相见了。终究还是没能等来沈文的那一句话。阿文，你就什么也不说回来了？是啊，还能说什么？看得出来，那姑娘很喜欢你。我们不是一路人，我只是一个小渔民，人家前途一片光明，我还有太多的事情要做。老谭的灵位牌做好后，沈文又去石材厂弄了一块碑石。小军，我让你准备的拖网这些准备好了没？叔，早就准备好了，就等你来了。行，那我们明天就出发。隔天一大早，几人就前往了无人岛。老谭的墓碑给立了起来，灵位牌也留在了岛上。黑仔也和沈文他们一起开始了他们的航海捕鱼之行。往后的日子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。沈文和黑仔在海边都有了属于自己的房子，李安全也被放了回来。经过看守所的一顿教育，他也渐渐明白。他拎着桶站在海边，发誓一定要像沈文一样赶海发家致富。方悠悠去了当地的海洋大学，顺利的拿到了学位。而他毕业后面试的第一家公司，正是当地有名的海洋生物研究有限公司。可当他看着公司董事长的海报，顿时愣在了原地。沈文，